员会现在出席人十人，已足法定人数，请主席宣布开会。现在开会，请宣读上次会议议事录。立法院第十届第一会期司法及法制委员会第五次全体委员会议事录，时间：中华民国109年3月11日星期三，上午9时至11时41分，地点：红楼302会议室。出席委员魏玉琴等12人，列席委员洪委员孟凯等14人，列席官员监察院秘书长傅孟荣等人，主席李召集委员桂敏。报告事项一：宣读上次会议议事录，决定。确定。二、邀请监察院秘书长列席说明立法计划，并被质询。本次会议由委员魏玉琴等12人提出质询，决定。一、报告及询答完毕。二、委员质询时要求提供相关资料或有书面答复者，请相关机关紧速送交个别委员及本委员会。提案四案决议均照案通过。宣读完毕。请问各位委员，上次会议议事录有没有错误或者遗漏？如果没有话，我们宣告这个议事录确定。借今天这个机会呢，这个应这个立法院的防疫的措施呢，本席在这边再提醒诸位，就是在防疫的期间呢，为了要降低感染的风险呢，本院呢已经请各部会呢斟酌这个列席的官员啊，然后采取间隔入座的方式来避免这样的一个风险。在这个地方呢，也提醒我们的委员同仁入座的时候注意拉开适当的距离，也希望各位委员在善尽问政职责的时候也能够兼顾或者减低感染风险，也保持健康啊。那么现在我们介绍列席的官员，我们今天特别欢迎我们司法院这个秘书长林辉煌林秘书长，还有我们民事厅李国珍李厅长，刑事厅彭信明彭厅长，行政诉讼及惩戒厅厅长简慧娟厅长，少年及家事厅厅长许静慧许厅长，对不起，谢静慧谢厅长 ，OK， 司法行政厅厅长许文华许厅长，大法官书记处处长许成洲许处长，资讯处处长赖武志赖处长。秘书处处长杨思璇杨处长，公共关系处处长刘格伦刘处长，统计处处长叶满竹叶处长，人事处副处长林春美林副处长。同样，我们也介绍我们今天与会的本会的委员，第一位是吴怡丁委员，第二位是赖香林赖委员。第三位是吴玉琴吴委员。好，今天排定的议程呢，已经是邀请司法院秘书长列席说明立法的计划，也被质询。现在我们请林秘书长进行报告，发言时间5分钟。跟各位委员报告，那我们司法院呢已经把公务员惩戒委员会组织法修正草案跟公务员惩戒法修正草案送到国会来。那么最主要的就是希望将我们公务员的惩戒改为一级二审，那么希望能够让公务员受惩戒的时候可以有救济的机会。那么另外也希望如果有在一审的判决有错误的时候可以有机会纠正错误。那么这两部法案一个是作用法，一个是组织法，那么我们希望搭配能够通过，更期待说能够在7月17号跟法官法里面所定的法官职务法庭长理法官惩戒的职务法庭即将要在7月17施行，那边是
已经改为一级二审，那么我们希望说能够同步施行，不要有落差。另外一点就是，避免外界的误解，我们那个公园惩戒委员会啊，我们就证明为惩戒法院，那委员我们就改称为法官。第三案就是国民参与刑事审判法草案，这一个草案啊已经在司法院的院会3月6号就通过，我们现在已经送行政院会衔中，那么我们期望他能够在3月底之前呢、送到贵院来。这一部法案我们是借助于日本到去年为止10年的成功经验，我们希望能够引进6个国民法官加上3个职业法官呐、对于个案，那么合审合判，就是一起来决定被告有罪或是无罪，也一起来做量刑。那么适用的案件呐、除了排除毒品危害防治条例的案件、少年刑事案件之外，那么我们设定为2类，就是一类是首犯罪轻本刑为10年以上有期徒刑之罪的案件，另外一类就是除这一类，除刚刚所讲的这些情形外，故意犯罪因而致人已死的案件。那么2类的案件，我们估算起来，从102年到106年、平均大概每年，地方法院加总起来，有600件，那大约有600件。那么这样多的案件呐、对我们的法院来讲，实际上负担不轻。那我们希望说，能够稳健的逐步实施。在之后呢，6年后我们做整体的评估跟研究之后，再决定是不是要扩大范围来实施。那其他的部分呢、就如书面，谢谢。好，谢谢林秘书长。林秘书长已经报告完毕，现在我们要进行询答。本会委员发言时间8分钟，必要时得延长2分钟。非本会委员发言时间6分钟，并不再延长。上午10点30分截止发言登记。我们现在请第一位吴玉琴委员发言。谢谢主席，还有与会的司法院的同仁哈，还有我们林秘书长。我刚刚在看这个贵院的一个报告里面哈，对于少年事件处理法也要来做调整跟修正哈，给予支持。因为去年刚修完哈，可能也看到有一些需要再做调整的部分哈，所以感谢。如果能够符合 CRC 的一个公约的精神我们都支持的哈。那今天也在看到你们对于刑事诉讼法有部分条文的修正啊，那特别对于我们诉讼过程中关于精神障碍跟精神丧失的一些规定也在做检讨啊。那我今天其实就是要跟这个林秘书长讨论有关我们精神疾病跟心智障碍者的一个犯罪类型的一个问题啊，要来跟您做讨论啊，就有关这个审判停止审判的一个配套措施的一个问题啊。那因为在刑事诉讼法294条有规定被告如果心神丧失恢复前应停止审判，好，那我们就有几个例子要跟我们司法院这边讨论一下，就是说有没有可能对于这些精神疾病者或是所谓心神丧失者哈，这些的一个审判的过程中所谓的停审到底条件怎么去做相关的配套啊？我这边有一个案例 A 哈，那 A 是在犯罪前就有精神疾病的，可是他就是确定是一个重大的一个刑案的被告，他一审的时候就被判有罪了哈，那但是目前正在做二审，但是在这个过程里面，其实检察官在侦讯的过程中，他就有一些幻想幻听的状况，那这个情况其实没有改变，所以法院也就是要
请那个医院来做精神鉴定啊。可是在这个过程里面，辩护人就是我们律师过去看，每次看这个 A 根本就没办法对话，因为他就是自己有很多的妄想，然后就是自己摸摸一些事情哈，所以根本没办法讨论啊。那这个情况呢，所以辩护人也是请法院其依照刑事诉讼法294条，请他送精神鉴定。可是看看是不是可以庭审了哈。可是法官也嘱托了这个医院去做鉴定了。可是医院呢，把他送过去之后，医院就是说，就退货了哈。退货是原因是因为这个A 年纪大了，而且有糖尿病，所以会影响他的精神那个鉴定，所以他就把他退回来，所以还是关到这个监所的羁押的一个状态了哈。那这样的一个情况又过了一个月，然后我们的看守所好像也没有特别去处理他的糖尿病的问题，然后精神疾病的问题也还没有鉴定。那这个每隔两个月他就要来开庭问他说是不是需要继续羁押。好，那这个部分 A 还是在看守所里面胡言乱语，这个精神状况还是不稳定。那这个情况我要想问秘书长，这怎么处理呢？因为他是要继续审判呢，还是继续羁押？这个有没有达到停止审判的一个条件？秘书长，跟委员报告哈，关于个案的处理啊，我们司法行政单位不方便呢、表示意见。不过这个刑事诉讼法294条的规定，就是被告精神丧失者应以其回复以前停止审判啊。可是还在鉴定他的精神状况。那他的精神状况又因为他的糖尿病，然后医院不敢帮他做这个精神判断，所以这个部分有几个，就是他有疾病，有其他的疾病，然后他需要的是疾病的治疗，像糖尿病的治疗，然后还有糖尿病治疗稳定之后，就进入到精神疾病的相关的那个鉴定。可是这个过程就是一直变成没有动作，然后就停在那里，那这个状态就是一直没有处理。这个是我们要问的是说，那这个部分难道我们监所这边不能有更积极的对疾病的治疗跟精神鉴定的一个这个同步能够积极的来进行？其实我没有要帮个案讲话，我是觉得这个状态要怎么样让他能够顺利的进行，到底他是要继续停止审查，还是说继续羁押？这个应该有个确认，我们要的是一个确认的状态，可是好像一直拖着就放在那里。跟委员报告哈，确实在个案的判断上，有些时候会面临很棘手的状况。是。那么这个部分，还是法官呐、要综合所有的情况去做决定。我们是，可是这个现在就是有点无奈不方便。就是法官会是荡在那里，就是放着不管，然后是讲可能六个月哈、改成他案哈、他调，然后就改成六个月再来看一次，再来问一次，那就是一直。有点循环式的在陷在那个泥沼里面哈。我再继续谈 B 案 ，B 案也是一个情况哦。像他在2016年也换这个涉及一个刑事案件，那被检察官起诉，但他是一个中度智障者，好，他持有声音障碍的证明，好，那但是几乎是没办法跟律师跟法官沟通，连一审在开庭的时候，这个法官也就立即交由他做精神的鉴定。那他也在2018年就停止。这个审判，因为确定他就是没办法对那个恢复哈、他就是一个 B， 就是一个精神，应该说智能障碍是一个全面性的障碍，他是没办法恢复的、那对于这样的一个他的就诊能力显然是不可能恢复，那这个情况其实大概蛮确定的。可是竟然在今年，那法院又突然寄来一个通知，要求书记官说要再确定，书记官要求他 B 要再确定他的智能状况，所以辩护人就要陪同 B 跟家家人一起步入法院哈。其实法官也很亲切的说：“哎呀，这个案件实在是不能永远不动，因为法院有管考规定，你们内部有管考规定，所以不能都不动。所以呢，要把 B 案改成他调的案，可以改成六个月再来问一次哈。那他是一个不可恢复的一个状态，那你们需要这样动用因为管考的关系，那每六个月就叫他再来一次，好，来确认他的状况，然后再来所谓庭审。
这个部分我们是要一直在问的是说，这个294条第一项的恢复的要件，我们这种不可恢复的情况，或是它是一个不可恢复的状态，那你们一定要每6个月就叫来确认一次吗？我跟委员报告，这个部分呢、我们所谓有管考的规定，管考的规定是为了达成更深的目的。是。那因为，这个刑罚权呐、追诉权跟刑罚权，是我们刑事侦查审判的重要的目的。那么，如果遇到被告因为心神丧失而停止审判，是这个。我们还是要持续的去注意，为什么呢？因为，这个停止的原因呢、如果说消灭的话，我们应该要立即的恢复审判。嗯。那么，如果停止的原因长达一段的时间呢、这个会导致时效的停止，它就不能再继续停止，而应该继续行那个进行时效，那个会导致最后时效消灭。所以这个是很关系到刑法权、国家的刑法权能不能实现的问题。是。那因此啊，这是一个重要的目的，这个就是我们为什么要设管考啊。好，所以要设管考，我没有意见，只是说对于这些因为西岸就是一个在这个监狱中啊羁押的过程中就自杀，然后就变成植物人救回来了哈，变成植物人，那送到这个照护机构，那你们也是大概每4个月就会要求他去问说醒了没，醒了没哈，就是这个情况。我们现在要跟秘书长讨论的是说，在这个因为你刚才也在研议这个刑事诉讼法有关于精神障碍跟心神丧失的相关规定啊，那这个在这个管考的过程里面啊。有没有可能去讨论这种没办法恢复状况的，像植物人或是所谓的这个智能障碍者，尤其中重度的智能障碍者，他是可能恢复性是很低的哈、那如果是像其他的精神疾病，暂时性的精神疾病或是他糖尿病这种疾病，他应该是要就积极的治疗。所以刚好你们在做这样的一个刑事诉讼法的一个相关讨论的时候，能不能会同我们司法院这边，会同法务部还有卫福部跟司法精神医学会这边来好好讨论一下，对于这样的案子能不能有一些的不同的处理，或是所谓管考上面做一个在不违法的状况下，或在你们所谓的担心它的这个持续性有效性的问题上，可以做一个不同的管考。因为我觉得这个部分还蛮扰人的，因为它就是不可恢复，这个部分有可能在做一些检讨，因为刚好在修法的过程里面。委员指教的这个部分呢、那是不是容我们呢、对，在研究，对对，好好麻烦。那另外一个就是有关司法询问员的这个制度啊、因为这是在性侵害犯罪防治法第15条之一啊、对于儿童跟心智障碍者性侵害的被害人，在侦讯的过程中或审判的过程中，有司法询问员的一个相关规定啊、那我想问的是说，在讨论这个到底司法询问员他的法律定位是什么？他是专家证人呢，还是通译呢，还是辅佐人？我不晓得目前有没有定论。这个让我们刑事厅彭厅长来回答好不好？感谢委员哦，历来都对弱势的被害人的关心哦。那有关司法询问员的这个角色定位部分，它的确引起了很多的争议。那司法院也历经了多次的会议的讨论，凝聚专家学者的一个共识哈、目前是以请为性侵害犯罪防治法的主管机关卫福部来进行这个研议。那如果说卫福部它有相关的这个修法的过程的话，那司法院将这个精力配合参与、所以这个议题要回到卫福部去定位、是因为这个主管法规的是卫福部，是可他常常是要陪同被害人到法庭去，是那他到底要站在哪里啦？他站在的是证人的位置，还是被告的位置，还是对啊，是 他现在常常不知道他要站在哪个位置上。没有错，委员非常深刻的了解这个问题，所以这个问题在我们司法事务上也引起了很多的疑问，所以还没定掉。是，那现在还是请主管机关来做一个说法。可是，在你们法院已经有定出了一个司法询问员跟专家证人日费、旅费跟报酬的指引要点。没有错，这个是因为我们请他们来为我们的被告提供服务，被害人提供服务的时候。
我们应该要支付的相关费用，是，但是他在法庭上究竟是不是居于证人啊、或者是鉴定人或者是专家证人，这个要看他在法庭中作证或者是他担任这个职务可能涉及的一个范围。他不是证人，他其实是陪同被害人去陈述，协助他去陈述他的状态。因为有时候儿童跟智能障碍者他是没有能力或是害怕或是需要有一些协助才能表达他自己当时的状况，所以他比较不是一个证人的角色。就如同委员所说的，所以这一部分我们希望在他的角色上面再予确立，然后将来能够以一个妥适的角色来。好，我们会持续关心这个事情，然后希望能够把它定位清楚，不然他不知道站在哪个位置上。好，好，谢谢委员。好，谢谢，谢谢吴委员，请林委员桂敏发言。好，谢谢主席。秘书长，今天有几个问题要请教秘书长啊。第一个呢是关于防疫啊，防疫期间我们现在看到，其实我们各个地方法院呢，都有贴出来一些警告善意的标志啊，就如同我们 PowerPoint 上面所显示。那我想请教那个秘书长，就是说我们目前呢、司法院了解各地方法院停期是有因为疫情的状况有调整有变动吗？还是它的比例是怎么样？因为就像媒体上面说的，还有很多专家学者提到的，其实最危险的地方其实是公共厕所啦，公共厕所部分。那我们过往呢，在法院经费也有限啊，所以像类似的情形我不知道。然后这个报告上面也讲说，如果你有发烧症状的话呢，请你在家休养。请你在家休养。所以这个民众的去开庭啊，不管是刑庭，当然我们后面会有一些的那个询问，但关于民庭的部分，这些案件目前法院处理的状况，做停期的有调整变动还是依然维持？跟委员报告哈，基本上就是我们在中央流行疫情指挥中心、宣布防疫政策是二级开设的时候，我们随即啊，司法院随即在1月31号就订定，因应新型冠状病毒武汉肺炎，我很抱歉，我可不可以就是说很简短的回答我的问题？因为我还有很多问题要请教，所以简单来讲就是说，我只要知道说我们有因应现在，比如说不急的案子了哈，当然有时候案子其实平常讲它不太一样的情况，我只想了解我们目前的停期的状态有变动还是没有变动，还是依旧，还是尊重各个法官，还是就是说像这个地方贴出来说，请你佩戴口罩，然后有发烧症状的话，请你在家休养。那意思是说，如果被告当天去开庭的一个情况之下，他是可以因为这样的情形他不到庭，然后法官也准许。到底现在目前各个法院他开庭的状态有没有受到影响？司法院对于这个的因应状态是怎么样子？跟委员报告，由于我们防疫的措施啊做得非常的成功，所以基本上各法院在就开庭的部署部分啊，原则上是没有动的，不过我们是一直在超前部署，比如说对，所以异地办公、居家办公这个行政的部分是这样，开庭的部分原则上没有变，没有变动，原则上没有变。不过就是我们在疫情指挥中心宣布一级开设之后，我们也接着去修改我们的防疫措施，那么要求各法院呢，在面对来开庭的民众，如果他有发烧的状况，那么我们就会要求他，第一个就是先等一下，我们会跟他联络。秘书长，因为我真的有很多的问题要请教，所以可不可以拜托就是让我知道一下，简单来讲说，有一些被告假设他是案件呢，他不愿意开庭，利用这个、我现在没有定论，我只想知道各个法院有没有因应这个疫情有调整就好，这是我第一个问题，可不可以拜托会后的部分用书面回复，因为这个事关重大，尤其要求民众佩戴口罩啊，第一个时间民众其实
现在比较好一点了。第一个时间，民众其实没有口罩，那司法院有没有口罩供应这个民众啊？这一点也拜托那个事后的部分再回答。然后其实法院里面还有很多的义工，有很多人很关心。那这些义工目前的情况呢，是依旧还是在法院协助，还是没有法院协助？因为我们看到很多的停丁的部分，其实都是义工在处理的。所以现在的状态到底是怎么样的状态？我特别拜托一下，就是在会后的时候呢提供。第二个部分呢，我们看到就是说前一阵子呢有提到，就是说疫区的通缉犯返台呀、他们说他们宁愿返台，他也不愿意留在疫区嘛。那现在目前疫区通缉犯返台的人数呢，到底有多少？可不可以拜托秘书长直接说明就好了，好不好？这个人数，疫区返台的人数啊，这个是我们没有没有关系。今天如果还没有的话，会后让大家了解一下，因为民众非常关心现在通缉犯从疫区返台的人数到底是什么样的人数。因为虽然呢、媒体上面都报道说不要担心，这个防疫措施做得非常非常的好，但是我相信全民都会担心。因为不到目前为止，这个其实我们的疫情控制的其实还相较于其他国家算是相当的好了。那另外就是说，因为我们都知道那个羁押的部分呢，需要我们那个法院那个同意嘛。那现在我们从疫情开始之后，我们裁定羁押的人数有没有统计，还是依旧？因为我们现在不是讲这个，媒体上面有报道说如果可以拒保的话就拒保，然后羁押的情形，所以我们想了解一下实际上面现在羁押的人数有没有大概是多少的一个人数，然后实际上面这个处所呢，是不是有做适当的一个措施了？当然处所部分不归司法院管啊，这我理解。但是我就是法院裁定羁押的人数，到目前为止，从疫情开始之后到目前为止，是有什么样的一个状态？可不可以拜托，如果现在没有，也拜托那个会后提供相关的资料，可以吗？这没有问题，谢谢。第三个呢，就是远距审判的部分远距审判的部分呢，我们也看到，就是说其实在这个我们回到上一页的地方，对不起，那个我们知道司法院跟法务部的部分呢，有做了一些的沟通，对于这个防疫的部分，这个 SOP 是怎么样子来做？那个秘书长，您方便用简短的一分钟的时间，让我们大概知道您的这个流程，跟法务部达成共识的这个流程大概是怎么样的一个流程？那是不是这个流程呢，的确可以达到这个防疫的一个功能？基本上就是说我们的共识就是不要让染病风险或是已经确诊的这个人犯移动，不要带着病毒到处走。最大的原则就是这样，所以我们基本上就是远距讯问。是。还有或是说我们就地讯问，法官到那个点去开临时庭。对，那对法官来讲，因为其实法官其实也是蛮重要的，对不对？那对法官的这些的保护的这个措施，这个我们在防疫措施里面就明白的规定，要求这种状况要佩戴口罩，必要的时候啊要另外着隔离防护衣，而且要尽可能的使用透明的隔离设备来隔离被告，另外关闭这个空调设备等等那个这个到下一页的部分，其实这是相关的啦，就是说在目前为止我们就地审问跟远距审判的它的比例大概是什么样的一个状态，从这个疫情开始到目前为止执行确实落实的状态，是不是也拜托那个司法院那个会后提供好了？因为我的问题真的还有下一个问题啊，下一个问题其实很重要，就是监察院跟司法院了哈。昨天我们有监察院的这个会议嘛哈，那监察院秘书长也表示了一下，就是类似像陈思梦的案件去调
约询这个我们的法官的时候，那个监察院的表示说，哎，这是他的一个行政上面的措施跟执掌等等。那我们今天刚好是司法院，我们也听听司法院的这个意见哦，就是说对于这样子的一个情况，是不是就像我们这个司法院院长提到的，这个对于法官呢，他其实基本上面来讲，是。容易造成寒蝉的这个效应啊，对司法官来讲，独立审判是极不相当的这个事情。我们想听听看我们这个秘书长您的看法是怎么样子？很简短，拜托。这个部分呢、啊，监察院要行使的权利，对法官的行使的权利，基本上是弹劾权，这是在宪法明定的。那么依附在弹劾权底下的才是调查权，因此啊，调查权的目的是为了要行使弹劾。那我们在法官法，您认同陈思梦这样子的一个行为吗？跟委员报告。那么关于个案哦，我们不方便。您认同类似像陈思梦这样子的约谈法官的情形吗？我跟委员报告，法官法49条第二项就明定，适用法律之见解，不得据为法官惩戒之事由。既然不得惩戒，就不得弹劾。哦，不得弹劾就不得调查。谢谢。因为昨天我们让监察院表达了一下意见，我们今天同时也要让司法院表达一下意见，这样民众才可以听到两边各自不同的意见。那我觉得这个法官独立审判呢，其实是非常非常重要的，所以基本上来讲，对法官的尊重呢，其实也应该存在。虽然呢，在我们看下一页啊。我提问题就好了，因为我是主席，所以我自己要以身作则，你知道？我提问题就好。很多民间就讲法官呢是恐龙法官，虽然我不是法官，但是我是学法律的人呢，其实我觉得听到这样的一个称谓的时候呢，其实心里也很痛，心里也很痛。所以在司法改革的时候呢，就提到了怎么样子减轻法官的一个工作。其实我们都知道，就是说只要有同学当法官，其实我们都知道法官的工作量是非常非常重，所以减轻法官的工作呢，其实它同时也可以让效率的一个提升了哈。那法官的工作的减轻之外呢，我觉得还有一个很重要，就是说助理，我们都知道助理好的时候呢，那个主观很轻松了，但助理如果不好的时候呢，主观真的是累死了。所以同样对法官来讲，法官助理也是很重要的情形。可是我们知道，就是说目前的法官的助理啊，好像普遍上面数值上面来讲，好像外界认为法官助理的数值呢，好像还没有达到一个相当的程度。如果法官助理的数值能够达到一个相当程度的话，其实对法官的工作量上面来讲，他把该准备的东西都准备好，然后分析摘要都做好的话，那我相信对于这个法官减轻法官工作负担来讲呢，它是一个相当大的注意。我可以拜托那个秘书长，就是会后呢也可以提供一份报告。这个报告说什么呢？就是说我们具体的减轻法官工作的负担的时候，除了案件量之外，从他的数值上面的提升，我们怎么样子确保法官能够在他的工作量他的配备的人员的相辅助之下，让他的工作的品质更好。那他品质更好的同时呢，他其实也确保了我们全民的他的权利跟义务。以上，谢谢秘书长。没问题哈。谢谢李委员贵名，请赖委员相邻发言。主席林秘书长，各位同仁啊，我刚刚看到我们那个司法院的立法计划哈，那天秘书长有来我们办公室，特别提到这个公务员惩戒法修正这个部分哈。那您提到就是说会从一级一审改为一级二审哈，那希望能够更保障公务人员在受到这个相关这个惩处或者是惩戒之后的救济啊，这个我想我是很支持哈。那比较是说刚贵民委员提到，就是说在现有的法官的 loading 哦，其实还蛮重的哈。那所以在想就教，就是说如果以这个公务员惩戒法庭啊，就是惩戒法庭这个设立更名或者是整个配置成为一级二审的话，那它相对在法官的这个分配的这个案量跟 loading 上面，会不会也是有
可能是加重的效的状况，这个可不可以说明一下？跟委员报告，这是很自然的啦，案件增加，当然工作哈负担就增加，这是很自然的。那么我们希望说在目前呐、啊。是目前大概编制多少在救治啊？他们编制是15个，15个。不过目前实际上只有10个，为什么不满编呢？目前10个是。那如果7月17要开始施行一级二审，不管在职务法庭或惩戒法庭，是。我们计划中再补给他们一位。才一位是不是法官哈、okay ，就是变成11位。是，我是建议这样子，因为既然这个有原额编制的量，那如果你说到时候他是走二审，一定案量就会增加嘛，确实是，时间也会拖长，然后大概审理的内容过程调查也大概说需要耗费心力，所以也许不一定是在只有增加一位，是不是在7月之后，你们认为他在这个15个编制内可以满编？我是建议应该要朝向这个方向去。跟不是只有增加一位，是跟委员报告。是，这有困难吗？会有受到限制吗？不要说目前的工程会就是将来的惩戒法院，不要说惩戒法院。是，每一个法院都有这个问题，每一个法院呢都需要再增人。是，所以我是建议说，大家的工作量都是说实在都已经超过负担了。我认为就是说，一个 loading 重，然后审理过程的这个，刚刚也谈到这个助理等等哦，确实我认为对于民众来讲，他对司法的信任或者是审理的这个信赖，都要靠法官做公正审判、调查的详实嘛哦。那这部分人力跟他的体力，我相信就是真正的核心。所以还是希望各位可以争取看怎么样扩大我们这个法官的人数啦，或者说他的这个专业上面的分工，这个可不可以有一个我也不敢讲检讨报告哈，但是我是说这个部分的困难或需要我们配合，是不是能够提出来？主要的就是人力上面跟专业上面分工的问题。跟委员报告哈，人力的增加有一定的极限。是。我们另外即使可以增加一小部分，品质也是要很确实很顾虑。那么最后我们还是期待啊，就是各位委员能够理解，我们确实法院处理案件呢、啊、的能量，希望说每一个案件进来在。合理的审级救济之后，能够让我们在三审改为严格的法律审，不要让我们的三审呐、变成非常的肥大，是好那个就占掉我们非常多优秀的法官。这个我了解，这个我想在其他更专业优秀的这个委员一定能够帮各位谈这个事情哦，因为我本身并没有在这个专业上面有更多的建议，但是我刚刚就是提到说，既然一个改革起步，包括这个公务员惩戒法庭的这个概念，接下来我要谈的就是劳动。法庭的问题哦，它是一样的概念下，那要培养一个对劳动专业的法官，我认为是很不容易的哦，因为他在这个范畴跟议题本身呢是非常私领域的，叫做司法契约的雇佣关系，雇佣关系里面的劳动争议又受劳基法过去很多的这个。法的这个不足好了哈，或法的过时好了，引发很多修正上面的争议，所以它是一个社会很关注的议题。那今天在劳动事件法1月1号开始施行到现在哈，那我个人当然很期待这个法真的可以让台湾的劳资关系进到另外一个领域，就是它可以在这个比较是审理的，不管是专业性。调查的详实性，那甚至是劳资双方都幸福的状况之下，减低劳资争议哈，减低劳资案量哈。那我想现在只实行到现在是2个月啊，现在是3月嘛，那就想就教一下是目前有没有收到相关以这个劳动事件法来作为这个劳动法庭案件的案量统计？是不是可以让我们民事厅的李厅长来跟委员说明？好，请。谢谢委员哈，长期关注这个劳动事件的这个纷争的处理了哈。那因为劳动事件法在1月1号开始施行哦，那到现在大概只有2个月。是。
那中间二月还有过年了、啊。是。我们目前的统计数字哈、哦，只有一月份。是。二月份的统计数还没有。目前我们收集到的资料哈、哦，这个劳动调解事件哈、哦，有117件。117件。对。那在当月终结的有21件。其中有20件调解成立，一件调解不成立。好，那其他的是还在继续调解中。谢谢啊、哦，我想我就是要来跟你们就教这个问题啊、哦。下一页，为什么劳工会很期待说劳动事件在劳动法庭，包括调解程序哈、哦，可以稍微让大家觉得过去劳工都容易这个自己受委屈啊，忍让啊，然后做一些这个退让，就是在过去在劳工的地方主管机关的行政调解上面，大概我们最常这个遇到的状况就是说，大家各退一步啊，然后大家呢把这个问题呢怎么样子做一个和解啊，然后减少这个大家耗时费力在这个调解程序，但是这个地方的调解呢，基本上最容易在这个难以达成决议的，就是这个叫做权利事项的部分。权利事项包括它的这个比较是特别的这个权利受损的部分，特别是解雇的问题啊，特别是它有一些职灾的问题。那但是在地方调解上，确实这个很难做到。那如果这样一个类型进到劳动事件，包括劳动事件程序里面的调解程序，我相信会增加劳工他愿意把这些案件往这个我们的这个诉讼程序去，这个你认不认同？这个继续回答哈。是，请回答。谢谢委员的提问了哈，就是有关这个调解程序的这个部分了哈，我们其实司法院也有持续在做宣导跟介绍了。是。那也希望就是能够这个劳资双方能够透过比较平和的方式来解决纷争，其实也不限于这个法院的调解了。其实劳动劳资的这个争议的这个调解哈，如果能够去改善，其实它也是一个案件多元处理的一个疏导的一个方式。我了解，因为我过去长期也在调解，然后我在地方主管我也看到劳资争议调解，它当然解决一部分比较金额小的，或者说他们就是双方管理上误解的，是关系冲突的。但是事实上，在很多权利事项，包括工资的认定、加班费没有给付、特休未休假则这个抵充之后如何返还的等等，这个都要透过很细手的调查，包括劳动检查的所知跟相关的事证。但是在劳工最大的抱怨就是这些资料大部分掌握在事业单位的手上，第二个事业单位不提供的时候，调解又没有强制性的调查权、啊、所以我说回到下一页、啊、就是说这一次对于我们这个劳动调解庭的这个部分，最重要就是能够真的发挥事证取得、市政调查，那这部分在这个法条里面确实是有这个职权，所以我也期待法官哦带领这两位劳资的调解人能够进行实质的调查，包括资料的这个确定的这个提供，包括资方举证这个翻转的这个部分，都能够在你们的这个执法过程里面呢让它落实，建立劳工或者是劳资都愿意启动在这个劳动事件法里面的调解，加上到最后和解，那就不要诉讼了。如果进到诉讼，大家还是心甘情愿、确确实实，好吧？这个大概是我对这个劳动事件法的这个部分。那最后回到那个这个当时哈，就是有一些人在提到说，现在的调解啊，特别是劳动事件的劳资调解，他们是不是会有出席的车马费或者是相关的费用？当事人没有，不是当事人，就是调解人。调解委员是现在是怎么给付？一次还是？我们目前是按照那个日费旅费的资领，还有报酬资领办法，所以调解委员他可以资领的有3个项目，一个是日费，是按就是出席费按次，对，大概多少钱？500块。比我们在劳工局的还低啊、所以我也知道费用不是他们挣，他们可能很热切的能够希望参与到。另外有500块实在有够低了、哦、对低，另外有报酬。报酬大概多少？报酬是案件还是案？这以案件为计算，对，是大概800到5000。我也希望就是说，这个要真的培养出真正劳资的调解人来协助法官，因为刚刚讲在法院里面可能有真正的助理，可是，在调解的时候，这些专业的调解人呢，真的愿意投入。那500块加800块，其实加起来才1300。我在地方的调解，我们起价就1500啊。那如果他还要到其他地方去调查事证，耗费的时间，心里可能还是需要这个一定的费用，所以
以还是请秘书长能够向这个你们的长官啊，还是向这个主计单位啊去争取，让他们觉得这样的一个职务他愿意投入，然后他的这个报酬不是给他很高的，但是这个刚听起来是非常的低的哦。那这个希望能够这个尽量去争取，这个有没有可能？应该是可以，我们来努力看看。可以哈。那最后我想就一个很简单的建议，就是怎么样让大量的地方的调解能够一部分或逐年设定一个量转到我们的劳动法庭去。在台北一年大概调解4000件，新北加桃园加起来就是台湾的20000件的一半以上了。那这些如果筛检出一定，刚刚讲一定金额的，或者是职灾的，或像竞业禁止比较涉及到难的调解案。应该宣导在地方政府就分流，让这些案件直接进到你们这个劳动法庭来。我认为这样子，第一个地方政府会认为跟我们法院之间合作，跟为了成一个劳动事件法达到社会上认定，大家以后公正的平等的审理劳动的议题，这个能不能请你们在宣导上面多加强这个部分？没有问题哈，因为我们法官呢、加入劳动调解之后啊，这个我们研判说，这个基本上就是很吸引人，而且案量会增加。对，案量自然就会从那个地方政府那边呢、就吸引过来。那希望能够常常有这样的一个联系，好，麻烦了，谢谢。好，我们谢谢赖委员，接下来我们请吴怡丁吴委员。谢谢主席，秘书长早。我想请问一下是赃物跟政务的管理办法。是。我们知道这是之前的新闻，很久以前了，有一个爬进狗，他被警察是做了3个月的卧底，然后才抓到这个爬进狗，然后把他们的机台给扣押，结果之后呢却没有地方可以保管，就请业者说那你再保管一下好了，这是很久以前的新闻。结果隔了一天呢，这间店呢又因为机台还是在他们店里面嘛，那隔了一天他们又开张了。那这件事情是很久很久以前的新闻了。那我们看一下赃政务管理的要点，我们就可以知道说我们的法院各级法院应该是要有一个赃政务管理的要点施政的方案嘛。可是尤其是他到这个案子到法院的时候，必须是随卷的附送到法院的。可是我们发现在实际的情形并没有这样子发生。我们在审计在监察院之前有做过一个这样子的调查报告，很多是没有依法移送的。那我想请问一下秘书长，你觉得依法移送这件事情到底是可行的吗？就是说我们知道 OK， 警察去案件现场把这些东西扣押了，那我们知道很长时候警察就是怕漏了嘛，全部打包全部带走。那检察官呢在他们就分就是把它编好，然后检察官到了法院的时候呢，这个案子进到法院的时候，照理说这些赃证物检察官认定是证物的部分必须要移交到法院的。可是我们知道很多时候法院是说 你最好可以不要送过来就不要送过来。我想请问一下秘书长，你自己的意见是怎么样？因为这件事情确实在实际的施行方法是没有办法达成的吗？还是说是我们管理上的疏失？我跟委员报告哈，那起诉后到判决确定前，这个赃证物的监管确实是归法院的。但是在大型赃物啊，这个如果说警方要设一个地方，那检察署要设一个地方，各级法院都要再设一个地方，事实上这个是有难度的。那么因此比如说我们以说汽车来讲，我们通常就是扣在就是保管在检察单位，就一直到判决确定后，一直到发还或是执行都
一直借他们的地方。我想请问一下，我们有没有一个 SOP 说怎样的东西要移送，怎样的东西不移送？因为我们发现的澄清案件是说，最后案件审完了，要把东西拿回去的时候找不到，不知道在哪里，因为可能部分移送，一部分不移送。然后再来还有一个问题，是因为编号的问题，因为当时候警察扣押的时候，是编一个号码，可是检察官认定只有，假设说本来警察扣押了10件，可是检察官可能只认定其中5件是证物，那只有这5个呢又另外编号了。那另外编号之后呢，到了法院之后，法院说 OK， 那这5个 ABCDE 编号的东西呢， ABC 我们扣押，其他发还。那要发还的部分，第一还容易找，因为到了法院嘛，可是其他东西就真的很难找，我们就是当事人也不知道说到底这个东西现在在哪里，那到底它的编号是什么？这是我们之前遇到陈情的案例。那秘书长，你觉得这件事情是管理上可以再加强吗？还是确实我们的就是法院跟检察官这边没有办法 match 起来？跟委员报告，这确实是我们还在持续努力中的事情。我们希望啊，就是跟法务部之间呢、啊，能够就是达成在那个政务编码上的那个一致。那这个两边的系统能够整合啊，这个我们还持续在努力中了。这个我好奇是。到底难点在哪里？因为这个东西，监察院的报告其实是102年出来的，民国102年到现在也是六七年的时间了。我想知道，这个到底就是编号更改编号，就是其中一边更改编号的方式，到底困难点在哪里？为什么就只是更改编号，让整个东西从一开始到最后大家找得到东西会这么难？这个跟委员报告，这个我们确实还在跟法务部，那么法务部也还在跟警方努力中。我们这个是从106年呢、就开始，106年3月3号开始，我们就一直持续努力到现在。我们希望能够整合成功。那现在的进度是怎样？这个部分呢、细节的部分可不可以让我们事后书面院长来？好，请。谢谢委员关心这个问题哈。赃证物的强化管理，我们一直在跟法务部哈做相关的联系。那目前呢，我们但从106年起的时候呢，我们就请法务部同意哈，提供给我们他们的赃证物系统这个规格。以及这个解密方式，还有就是说，他们把他们这个做条码的这个相关规格哈、都提供给本院，好做一致化的管理。那法务部就这一部分呢，也相当积极。那他在去年呢，也有召开了这个相关的研商流程的这个借接会议。那我们的高院呢，在今年呢的。去年108年7月29号也有修订，就是高院跟所属法院的赃证物品管理要点，所以在这一件事情努力上，我们是在持续的进行当中。你们有一个目标时间，什么时候可以解决这件事情吗？我想最主要就是委员所提到的，就是大型赃证物的话哈，它将来因为涉及到3个机关，从检警查获的当时哈，就是检警他们要保管，那只有在法院的这个审理过程当中是要由法院来保管，那法院如果判决之后又回到检警的一个地方，所以如果是危险的重大物品的话，它在这个机关之间流转，那要如何能够达到这个保管上面以及安全上面的一个要求，那这是我们要再跟法务部再进行协商的。那以你的经验，实务上你觉得这样子移来移去合适吗？还是我们干脆就直接扣押在哪里，我们就让它放在那里就好了？确实如委员所说的，那如果说它原始就有一个地点哈，那比如说是危险物品的话，这样子移动确实是不是很妥当，所以希望能有一个集中的地点，好，从头到尾能够便于保管，那也便于侦审阶段能够去妥适的调取。
那你们跟法务部有这样子的建议吗？因为他们是最开始的嘛。是是，应该说是警察机关是最开始的。嗯，是，所以在这一方面我们还要持续努力的沟通。所以你们这一部分有把警察机关一起拉进来讨论了吗？就正如委员所说，我们这个是由法务部来召开的一个会议。那法务部在去年度也有召开这样子的一个流程跟系统切接。好，这样的一个会议来做处理，对，所以我们要追法务部，一起努力。OK， 因为还有一个就是说，变成是说，如果应该说法院法官应该知道你，你刚我们检察官提出 A B C D E 是证物，那法官说 OK， 那我扣押 A B C， 其他的发还，那法院。的法官应该也知道说其实还有其他的证物是没有在他的那个卷宗里面的，那法院在判决发还的时候，在法律的效力上是不是也有把这些东西也发还给被害人呢？是，诚如委员所言，那警察不论是检警或是法院所实施搜索扣押的所有物品都会呈现在本案的卷宗，那法官都可以了解啦，除非是检警有漏记漏载的一个状况。那既然是法官在全院上可以全案上面可以了解，那如果显然跟本案是毫无相关的物品的话，那法官可以行使他的审查权，那决定是不是还要继续扣押还是把它还给这个当事人。那如果说这个案子结了，那法官已经判定说 OK， 剩下的这些东西要还给当事人，我们有没有一个明确的规定说在多久之前要返还，不然的话会处罚保管单位或者是相关的规定？跟委员报告，那个我们发还的裁定确定啊，我们就会把这个扣押物发还。OK， 因为我们听到陈情人的讲法是，案子已经结了，可是东西都还拿不回来，然后也找不到这样子，所以我们是有相关的措施来确保这件事情不会发生嘛？有什么 SOP 是说 OK， 法院判完了，然后因为我知道这个是行政的部分，那法院已经很忙了，所以法院行政的部分就更忙了。那这个发还的这件事情是由谁负责？有保管人吗？还是由法院？如果这个那个没最后法院没有裁判说没收确定的这样的扣押物品。那个会在执行程序，就是检察官在执行的时候，由执行书记官把扣押物发还给持有人。所以我们对书记官有这样子的追踪吗？是不是把所有东西都准时发还了？跟委员报告，那个部分就是检方的业务了， okay. 不是法院的业务。是 OK， 好，谢谢。好，我们谢谢吴一丁吴委员。接下来我们请钟嘉宾钟委员。主席，我有个影片要播放，可以先试试看吗？因为我怕当掉。OK， 可以了。好，那么主席、在场委员先进。列席的政府机关首长官员、会场工作伙伴、记者媒体女士先生，大家早安哈、那我先请大家看一段影片，可不可以把声音播出来？这在网络上常爆红啊，我不知道很多人有没有看过。声音可以放吗？主席可不可以宽容点时间，因为他的机器操作有问题。问题没问题，对对，现在时间先暂停一下好不好？暂停。对，有声音吗？有字幕吗？有没有字幕？没有办法，就是字幕完全没有字幕。这样好了哈，因为为了变门耽误大家时间哈，我想大家可以上网去搜寻这个法官很有名啊，他是美国市政法院的法官，卡布里欧，就是法兰克卡布里欧哈。他说他这个人性法官呢，现在网上很红。他说他自己会爆红，大概很多人对政府失去信心，习惯了政府不会因为当事人的遭遇而直接下重罚。他说他在听审的时候习惯对当事人问东问西，想知道他没有家人生病啊，还是至亲刚过世，以及他们的孩子是不是有一餐没一餐。他说我的法官袍下没有徽章，只带了一颗心啊。那我很好奇啊，台湾有没有这样的法官啊？
所以就找了一个呢判决书哈、哦。这个判决书呢，这是一个窃盗罪啦，主文啊、哦，这是某某某累犯，处罚金300元，罚金如役服劳役，以300元折算一日。法官在理由里面写着呢，这个被告有严重的口疾啊，说起话来舌头堵在上下齿缘，久久吐不出音来，脸部扭曲，深深的纹路就更深了，一句话要说非常久，而且说得非常辛苦。法官就听不清楚，问到他上学的程度，他说念到小学毕业。法官因而请他用写的来答辩，他就写了，我真的没有放火烧垃圾场，我真的说实在话，以前我会犯窃盗罪是因为我无知交了坏朋友，但是自从我被关了1年9个月回来后，我就远离了那些坏朋友。虽然我有口疾，我找不到工作，但愿我还是很意志坚定，不再当小偷，只好骑着三轮车到处捡废铁罐或纸头啊哈。这个大概法官在判决理由里面写的这些，最后法官审酌啊，由于法官愿意相信，除非极度极度的不得已，他会选择以有尊严的方式活下去。最后呢，法官以这些废铁线的价值甚低为由，从轻两处罚金300元，并于之啊罚金得役服劳役之折算标准。最后呢，我看到这个法官写了一段话哦，这才是讲，他说为了检察官的立场，为了告诉人方面的情绪，法官极力向检察官请求啊，并当庭取得检察官及告诉人方面的谅解，协商取得案件最后的处理方式，以及不以该等物品为废弃为由作出无罪的判决，以免程序折腾，并避免不可能的确定后果。但法官得以变更起诉的法条，上苍悲悯，愿容卑微的生命在这块土地喘息，检察官慈爱，愿为可怜的小人物委屈啊。请问秘书长，我相信这个法官你很熟，在你的从业生涯当中，有法官会跟检察官求情的吗？拜托你不要再上诉了，是不是这个意思？你有没有认识其他的法官不愿意这样做，不是直接下判决，而是说请体谅一下，有没有？跟委员报告，这个牵涉到我本人哈、我说你有没有认识其他法官愿意这样做？是，我就，我跟委员报告，应该有吧？这个应该也有这样的法官啊。跟委员报告，讲到这个话题啊，因为这个是有正反意见的，没关系。所以，是不是？那应该我就容你啊，因为必须难。好，那可是呢，经过了这么多年呢、啊，这是91年的，现在请看大家看100年的哈、啊。来，我们请两位哈，资讯处处长跟统一处长的回答一下哈，因为你们两个距离法律最远。这个叫做上非难为无吸食甲基安非他命之可能，到底是有吸食还没吸食？有没有？被告拒绝给付，上难为非无理由，到底是有理由还没有理由？你们看得出来吗？有没有？有没有？很难回答哈，好了，算了，不要为难你了哈。好，我们来看民国39年一个判例啊，因为家事薄稀啊，哦，这个我也去很久没有去看这个字眼了。现在呢，家暴呢常常引用哈、哦，所以呢，有法官将过去的判例呢用了一个打油诗，我就不再念了哈、哦。这个常常 Google 一下看到很有趣。但是最近3月6号有一个 RCA 的判决，台湾高等法院更一审已经判宣判，但是呢。审判长某某某主文念得落落长啊，现场又不告知当事人赔偿金额多少，惹众怒，洋洋洒洒念了冗长的附表，但当庭不告知结果，受害人一度以为胜诉，在庭外拉布条喊胜利，2小时后才知道呢，合议庭根本就驳回了大部分的诉讼，气得在庭外大骂法院判决不公。我就是要举这个例子呢，我们回顾一下历史哈，其实呢，我们裁判书的清明化是司法院的重点哈。1983年，你们推出了刑事诉讼文书格式及其制作方法。1997年，你们又成立了一个通俗化的研究小组。2018年，你们召开了将白话文判决列稿列为重点工作，对不对？而且呢，你们的司法院的网站设有司法与法院对话与社会对话的专区，内容包括很多，搞不好还包括我那个影片。但是呢，我看了一下，从108年下半年没有更新啊，109到现在完全没有更新。是不是没有在对话？我不清楚。我再看一下哈，你们之后就推出了一个上了新闻。2018年5月，司法院推出了白话文系统，整理出像，这是念饮吗？好，以食其说，失去复利，
这些艰涩的用语，还有上非难为吾等多重否定用法，列出了293个字词。只要系统辨识出法官打字又出现的天书啊、火星文啊，它就会变成蓝底白字，告诉说要更换白话的替换语句，让法官遣职用句更贴近社会。秘书长，这个改革是不是你推动的？跟委员报告，这不是，这个是我们在106年哈。就成立那个裁判书类简化，我刚刚有念过了，就那个系列了。是 ，OK。那接着我们之后呢，资讯处也设计了那个简化裁判书类的统计功能，监测字词的检核，还有建立字词推荐功能供法官使用，促进这个裁判书简化。那我直接问陈校了哈，请问秘书长，白话文系统从108年5月到现在，有没有盘点过成效？我们有一个裁判书用语词典哈，收录了2000成效，就是法官使用的情况有没有？这个部分哪个法院的亲民化程度最高？你们有评比吗？这293个冷僻字使用的频率趋势如何？因为法官用了，你们会记录嘛？资讯处是不是这样？那他改过来了，你就知道改了嘛？那这293个哪些最常法官喜欢用，然后用了之后发现哦这不好了，他改说用了又发现不好改正的，这是我们目标嘛？有没有定出下降的目标和计划？你们不是定了一个293个字说尽量不要用，你们就放在那里啊？要看有没有法官去运用，有没有这个相关记录，资讯处有没有？跟委员报告，这个有没有？我们是不是可以让我们资讯处的赖处长来说明？对啊，我就是请他资讯处这边那个跟委员报告一下。那我们资讯处设计系统基本上是一种建议的方式，就是建议法官在写裁判书。建议啦，没有统计啊，因为基本上是偷偷统计一下啊，哪个法院的法官最常碰到这个系统，然后跳出来有没有？如果假设委员需要的话，那这边我们在所以是有统计的，只是你们没有做出来了。我需要就跟你们要，可以吗？我们系统可能要再加功能。秘书长，我是觉得法院哈，司法院应该要去做了，这样才了解到各个法院哪些法官他们的习惯。那这个习惯，我想哈，对民众对司法的误解呢，真的有很大的原因。我相信我刚刚看了外国的例子，看了本国的判决书，好，不管您个人认为是不是因为有不同的意见，你不便评论。但是呢，法官以撰写白话文判决书，会不会有助于他的考绩？您觉得？有没有列入这个考绩的事项？尽量鼓励他用白话文写，还是用其他方式奖励？跟委员报告，那个我们目前对于法官的职务评定啊，有没有加入这一项？应该是还没有，我看后面都在摇头啊。这一项列进来，没有明显列进来。我们不要太狠啊哈，因为曾经有直辖市长说要那个酒驾的去洗大体啦哈，还有说那个法官的判决堂叫人家去服劳役，我是觉得。司法院要推动改革，让常常使用冷僻字的法官呢，到第一线法院的联合服务中心做法服，好不好？他就会理解啊，到底一般人民在讲什么。秘书长觉得这个建议可以考虑吗？考虑吗？我跟委员报告，我们推动国民参与刑事审判呐、啊。之后就会看到这样的成效。那实际上目前我们的法官啊，使用通俗化的语言来制作判决书的，实际上看起来已经相当普遍。这个是一个推估啦，最好拿出数字，我们就会接受，好不好？好。所以你说到国民法官哈，如果国民参审制哈，其实有这些规定啊。你觉得呢？人民哈，如果假如未来推动国民法官成立之后，那么？这样的参任国民法官是比较接近 A， 国民有服兵役之义务，所以被抽到就要去当，还是比较像 B， 它是一种义警义消自愿报名为社会服务，它是比较接近哪一种？国民法官，国民法官比较接近那个服兵役的服兵役的概念。好，很好，不要偏向义务。哎，我们的答案是一样的。所以呢，以参加为原则，拒绝为例外嘛，对不对？而且不然还有罚款哦。原来的条文第99条，对不对？要可以处6万元以下哦。好，不到的话呢，这个。好，国民法官这对国民就有强制力。那请问一下，您过去当过后备军人吗？年轻的时候有参加过教召没有？这个很久很久以前的啦哈。跟委员报告，这个很难呢。这个你现在已经除役了啦，我们都知道了。好了，那你觉得这些为国奉献是不是要给予公价？教育召集？
有吗？哈，兵役法它是有写嘛，要给予公价嘛，教招啦、勤招啦、点招啦。好，那其他为我国公众利益奉献的活动，像灾害防救法、像民防法、像消防法、像全民防卫动员准则，都明文规定给公价，给公价哈。好，给公价有薪级吗？有没有？公价就有、啊。有不？是原来的上班才能还给你薪级嘛，对不对？雇主还给你薪级嘛？劳基法里面有规定，劳工请假规资有公价者，工资照给，对不对？那请问一下，人民参加国家强制召集是或是为国家的公众利益奉献服务，政府都是给公价，而且工资照给。那请问一下，我们看看目前的国民参审法案的39条，给公价不给薪呢、欸？你觉得这样？你刚不讲说倾向于像是服务义务役吗？您觉得这样的条文，当然我们立法院还是会去处理啦。那您觉得听完我这样的论述之后，你考虑一下是不是应该给公价？但是后面的得不给薪、得不给薪这个部分就可以有斟酌啦。好，你点头了啦哈。那但是我听到一个理由是说，因为由自己日费，所以公价得不给薪，是不是因为这关系？你现在就点头就不讲话了。是，因为我们这边呢、啊，会给他日费、嗯。好，但是呢，我告诉你，因为后备军人参加教招也是日领700到900哦，我们国防部还是给他钱哦。但是劳工参加教招，原来的工资照给，但是呢，日领啊还是有零钱的。所以不是说你老板给你钱，国家就不给你钱，也不会因为国家给你的钱，老板就可以不给你钱呐、啊。所以我一开始就用当兵这个事情来跟你谈哈、哦。所以最后的结论，第一。好，可不可以做一个最后的总结？好，拜托主席再给你点时间哈，请盘点你们的白话文系统，建立绩效指标，可以吗？可以哈。那对于绩效卓越者，应该给奖励啦。我不敢说那些绩效不好的，叫他去第一线做公益服务，那我们把它变成惩罚，真的应该给奖励，好不好？可以吗？对绩效卓越者应该给予奖励，使用白话文系统，人事处可以考虑吗？秘书长。这个我们对法官，通常没有给奖励的，鼓励的，鼓励没有奖励啊，所以法官好可怜哦，只有鼓励没有奖励，口头加冕。因为我们对法官，对法官的定位，他就是法官，他就是法官，没有人可以高于他之上。他不是科员，他不是科员，是我们不应该把法官当科员，说啊，我今天你很好哦。你很好，我给你记个功。因为法官就是最后的定夺者啦、没有人比他更高，没办法给他奖励啦。OK， 那这样，既然这样讲，那考级有没有法？叫法官有没有考级啊？我们不叫考级，我们这个就是职务评定。好、哦，职务评定换个名词啦哈。好，那所以最后呢，请你们哈、有机会的话，还是可以向。社会说明了，如果国民法官可以成为不给薪的特例的话，就要说明；不然的话，我们希望呢，你们慎重考虑一下我举的以服兵役教招的例子，重新考虑那些条文的内容，因为毕竟未来我们就要审查了，好不好？可以哈，好，至少第一项可以做了，谢谢。好，谢谢曾委员。接下来我们请刘世芳刘委员。我真的很感动，谢谢。好，谢谢主席。我想请教一下司法院的秘书长哈。当然有很多司法改革的部分，在未来我们的很多时间里面可以就教，但是现在呢还是一样，大家全台湾都笼罩在防疫的阴影里面，所以我想要请教主席是这方面的问题。那其他的这个相关的这个处长啊，或者是领导的人呢，可以来回答这个问题哈。那个。我们前两天看到那个蔡清祥部长，他在回应说，有关于现在因为大陆的中国大陆的这个武汉肺炎的关系啊，然后回台投案的这个通缉犯，报纸上写说200人了、哈，那但是现在真正收治的好像是56人，哈，那我们大家会紧张，不是说因为通缉犯回来的时候会不会身怀炸弹？或者是身怀武器，而是因为他有没有带病毒回来。那除了地检署以外，再来的防疫的关口就在我们的司法院里面。那我也知道行政院的人事行政总处呢，有要求所有的行政院机关要异地办公，
我相信司法院这边有收到这方面的讯息，是希望在3月10号之前可以做一下部署，或是做一下异地办公来分流的这个状况。不晓得司法院有没有收到这样的讯息，然后通令其他的包括地方法院来一起处理。我们关于异地办公跟那个居家办公这两个部分，我们通通已经检讨过，那方案已经在签合中。什么时候会出来？应该在这一两天就会出来。这一两天，越早越好，好吗？好，因为我们今天看到一个讯息，像这个意大利已经被这个武汉肺炎的疫情吓坏了，总理还下令全国除了药房以外，所有的店都要关门。那我看意大利已经快变成鬼国了哈，这个是非常糟糕的一个状况哈，大家都有这种人心惶惶哈。那因为司法院就非常的特殊，所以我想要请教一下哈，司法院各机关如何异地办公？来，我等一下，我先讲一下。我从司法院所提供的资料里面，现在从司法院到地方法院呐，含大法官、法官的职员人数一共是12900，将近13000。但是呢，你们漏掉常常在里面走动的，还有法警，还有一般的约聘雇，还有律师，还有家属，还有辩护人，还有清洁工，这些有可能8个小时、10个小时、12个小时都在司法院的各个不同的办公大楼里面走来走去的。我现在讲了这个，那个当然我们司法院里面不会有流动摊贩的哈，这个就是我们现在所碰到最大的状况。好，因为他是在密闭空间里面办公，或是办事情，或是处理事情。那我想要请教，现在你们的异地办公是怎么样的处理法？我们现在有一些先挪一些空间呐、啊，或是跟秘书长别的机关借空间。对对对，我不希望你告诉我，我先挪一些空间。你直接告诉我，你说你已经签合了嘛？那你既然要签合还没有准的时候呢？大概已经，比如说我现在是第一办公厅跟第二办公厅，还有你刚刚有提到说在家办公是怎么样的区分法？是按照职位来区分，还是按照它是民刑庭，还是按照它是跟人的接触比较大？我要跟你讲。说我为什么觉得这也是一个危机，因为昨天呢，我有经过我们的这个司法大厦里面，晚上7-8点还是有人在里面流动，好，那表示说他在里面一整天流动下来的时间是超过10个小时、12个小时，而且我有注意到你还没有向立法院那个窗户是打开的，好，那所以其实还是有危机嘛，所以我要问你，不是说我要找一些空间，我不想要听这个，你已经要核准了。如果你是上个礼拜，我还可以接受说找一些空间，你要告诉我找什么空间？细节的部分可不可以让我们秘书处的杨处长，请大约报告一下好吗？报告委员，现在我们秘书处我们找的总共找了3个空间哦。那第一个空间是我们另外一栋的南栋大楼，那再过来我们跟高检署借了他们现在空置不用的一个资讯大楼4楼的办公室，那也借了他们博弈大楼的办公室，那总共三个地方加起来可以容纳132位。所以现在讲的是只有司法院对，是司法院的部分。我刚刚讲的是全国的嘞。是那个全国的部分的话，因为其他的我们各法院各地方法院的话，他们都有一些简易庭。蛮多简易庭，所以简易庭跟所以是简易庭，对，可以来做一些那个替代办公场所的搭配。好，我要知道一下，包括地方法院上面现在怎么做异地办公哈。然后我来看一下那个秘书长，您看一下哈。3月2号在嘉义地方法院有个临时法庭，这个临时法庭紧够追了，就搬到大厅啊，你知不？大厅当中，好，因为他有一个通缉犯从。国外，我相信是从中国回来，然后呢，他们怕会有状况，所以就在阳台的户外空间设置临时法庭，这个可以接受吗？有没有需要就在讯问的时候需要保持一个机密或者个人隐私的问题，会不会有牵涉到这个问题？就因为防御的需求，所以我们不得不放弃这个司法院里面，譬如说我们这个什么犯人啊不能够公开啦等等，这些有没有这样子的状况会发生？你知道跟委员报告，那一个地方不是在1楼，不是在大家出入的地方，那是在2楼的阳台户外的空间。那表示说秘书长的身份是可以接受嘉义地院这个临时法庭的这样子的一个布置方式吗？在防疫的方面，这是已经很不得已的做法。但是可以接受，是虽然不是太满意，但是可以接受。是，我就是要要求秘书长，您可以跟所有的地方法院里面做出这样子的一个宣告或宣示，不要说只有司法院内部，
你要求司法院内部的秘书处总务处来报告你司法院怎么做异地办公，我要求的是整个司法系统里面，从你的司法院、最高法院、行政法院，还有包括什么高等法院、智慧财产法院、地方法院，这一些如何异地办公，现在准备好了没？跟委员报告，各法院都在规划中，我们希望能够很快的报上来，我们司法院备查。什么时候？你本来你三分钟前跟我讲说是两天内就可以决定啊，现在又很快了。是那个就是那个办法是跟刚跟委员报告是在指我们司法院的部分。我想这个不牵涉到法规本身，应该是牵涉到我们地方，就是说每一个哈每一个这个大楼里面的人，他们到底怎么做这样子的异地办公出来了没有？整个的部署布置方向出来了没有？跟委员报告，各法院的部分还没有报给我。什么时候可以给你？我们现在疫情还是仍然是在中央一级的开设当中嘛，对不对？而且还是有些地方比较危险，譬如说我们最近有这个从武汉飞回来两台这个包机，我们这个礼拜啊就可以完成。这个礼拜，这个礼拜，明天是星期五哦。好，我们那请我们国会联络人注意一下，明天星期五之前告诉我哪个地方完成了，然后给我图案或图片，好吗？哈，我们的法规的法源基础都有了，就是我们的中央疫情流行指挥中心下令嘛，哈。好，那现在就是要牵涉到我们为了因应疫情的部分啊，这个立法院的秘书长有报告我们委员会说，如果有两位立委确诊的话，立法院要关门了。好，然后司法院呢？你们的标准是什么？法官确诊，法院是不是要停工？因为中小学也是这样子啊，全校有两人确诊的话，全校停课14天。可以让我们秘书处的杨处长来说明吗？这个是牵涉到你们自己在做 SOP 的防疫标准上面最重要的指标。好，可以，请说。报告委员哦，就这个是不是两位确诊，我们就可以把那个司法院和各法院关闭这件事情，我们有先问过 CDC 哦。那 CDC 他们那时候的给我们的答复是说，因为教育部呢，他情况比较特殊，因为学校处于不确定性的状态，所以有关于行政机关还是请我们等候人事行政总处的通知。那人事行政总处的通知里面其实并没有包含说，机关的员工确诊了之后就可以说就暂停。你的意思是说，你们还不会停止就对了。是吧？对，但是我们会。但是司法院有自己可以考量的方向嘛？你会认为司法院里面的人是没有流动的，但是我刚跟你讲的，我认为这样子的观点是有一点出入的。就像我刚跟你讲的，你有那么多不同的这个人犯，不管你是民事或是刑事的，然后还有律师，还有家属，还有记者，哈。然后你看，现在欧美国家里面那个元首都是出了状况了，还有是副总统的，说不定川普元首的身份，说不定也要再去做这个确诊的那个分析等等。那你怎么知道说法官不待机？而且啊，我先问一下，目前在我们司法院系统里面配合中央疫情指挥中心在做居家隔离的有多少人？我们目前为止就是每一天各法院都会来通报，那目前通报的数字，对不起，因为我们有确实的数字，应该只有10位出头，那大部分都是从国外回来的那个旅游史的居家隔离，并没有确诊疑似或是接触病例。我知道，我是说配合居家隔离的只有十位，配合居家隔离的只有十位，应该是十来位。我等一下我统计一下。好，你给我详细的部分。那同样的就是我要跟秘书长报告的部分啊，你没有办法确定，如果有法官确诊的话，法院要不要停工？这个是很简单的问题吧？这个部分基本上这样的决定啊，我们要尊重中央流行疫情指挥中心。不是，确诊与否，中央疫情指挥中心会告诉你这个人是确诊。万一他的身份是法官？然后他现在在法院里面，他一定有执行很多跟法官相关的业务嘛，甚至有些是行政业务嘛。我只是问你说，如果有两个法官在某同样一个法庭或者同样一个法院里面确诊的话，我们法院要不要关闭停工？为什么我问你异地办公？最主要就是说，第一个分散风险嘛。但是万一风险就刚好发生在你们家的时候，你要怎么处理这个？你没有给我答案呢。跟委员报告哈。这个根据传染病防治法，中央主管机关不是我们司法院，而是卫福部。我就问你啊，你要不要配合他？我是说两个，
奇怪，那立法院也是一样，立法院的秘书长已经说有两个委员如果有确诊的话，我们立法院每个人都要停14天，不要来。那你没有办法处理这个？这个要跟疫情指挥中心呢，跟他们表示司法院到现在为止并没有态度，并没有态度，没有立场，没有态度。好，你们的意思是说告喜族叫个共喜搞喜当灯，这样子我不太能够接受。我如果是有自己的朋友，可能是刑事嫌疑犯或是民事嫌疑犯，那丢掉不要弄，法官要自主隔离14天，或者隔离14天，或者那个那其他的犯人呢？所以这个的影响其实还蛮大的。好，秘书长，我给你一下时间，你已经有跟我讲说星期五之前你要提供你们异地办公的详细资料，也麻烦你在短时间内，请疫情指挥中心给你们一个标准的答案。如果你没有办法马上告诉你们司法院所属的相关的法院系统的话，其实防疫的风险就会落在你们司法院里面，因为你现在给我的是模糊的答案，没有确定的答案。那是疫情指挥中心开设到现在已经将近两个月的时间，结果司法院并没有一个定案，我觉得这样不好，好吗？可以吗？星期五以前告诉我可以吗？好，好，谢谢。好，谢谢刘委员。我们接下来请郑丽文郑委员。这个谢谢主席啊，秘书长，我就延续刚刚刘世芳委员的题目哈，因为大家现在都在关心防疫，我先第一个先跟这个秘书长报告哈，你各个机关各个单位具体的防疫 SOP， 防疫指挥中心是不会管的。不然的话，全国大大小小公部门、私部门，如果他每一个单位的防疫 SOP 都要等指挥中心给你的话，那指挥中心早就崩解掉了。好，所以他只能给你原则性的建议，但是你各个机关要视你各个机关的需要，你自己要定出 SOP， 这是第一个。所以请司法院要加油，要赶快。那为什么这个很重要？就是说，法院啊，法院如果停工的话，那岂不是非常非常严重的一件事情？好，那当然刚刚举例的不管是学校或者是立法院，跟法院是完全不一样的，因为法院是分散在各地的，然后每个庭又有每个庭，可是我们立法院是集中在院区嘛，学校是集中在学校里面嘛，那集中在一所学校里面，所以这是教育部发布的做的决定，并不是指挥中心做的决定，说哦，两个学生确诊就全校停课。立法院也是一样，也是本席质询了以后，本委员会关切了以后，那立法院说确诊两个要停会。那司法院面对的是你各个法庭的状况，那有的是他可能是只是暂停14天而已，那你可能你就把所有的庭都延14天嘛。对吧，你不需要就是整个像我们立法院有休会的问题啊，那你可能各个法庭各个法院的状况不一样，那你要到什么样的状况，譬如说他不一定，如果有人确诊的话，即便是诊所医院，如果他已经是爆发院内感染，他都有可能要全部要停掉啊。所以哪一个法庭哪个法院有可能要停，怎么停，停了以后受影响的所有相关的审理的案件怎么处理，你们还是要自己做出 SOP 啊。指挥中心他怎么懂得你们法院是怎么运作的，他没有办法帮你定的啊。哦，所以第一个你们还是要做出，因为现在整个欧洲美国都染疫了，所以从国外回来都很有可能风险都非常高，最近确诊就是他从英国回来啊，所以这个风险其实是很高的。那会不会出现？当然我觉得可能性是极低啦。你说很多的法官都必须居家隔离，甚至确诊扩大，因为一个法官确诊，你可能跟他所有接触的职员、当事人、律师，当然还包括法官在内，全部通通都要隔离。那你们会不会出现人力不足的状况？哦，那你同一个审，他同审这个案的法官，他如果居家隔离的话，有必要要换法官来审吗？等等的，这只有你们才清楚啊，只有你们才了解，说这样会不会影响当事人权益，会不会违宪啊？那这些东西都是只有司法院你们才有办法定啊，指挥中心没这搞啦，伊无法度替恁定啦，嘿。跟委员报告哈，多少的人确诊之后，
我们的法庭要停开，这个确实是我们可以决定，是，但是要停止办公的话，那个我们必须要得到所以我的意思就是说，你们就是要跟人总处的同意，所以你们就是要有一个 SOP 嘛，你知道吗？意思不？现在就是整个你们的规划这个部分，可能就是要出来啊，哦，因为要提前部署啦，很可能事情不会发生，最好不会发生啦，但是万一发生的时候，你要有 SOP， 不然就会乱掉，或者出现了防疫的破口，因为这个法律、这个法庭出现了感染的情形，没有处理好，或没有及时的处理，都很可能会出现整个防疫的破口。所以说，每一个单位，因为这个东西。这你们不是专家，所以你们只能参考他们的意见，然后就你们熟悉你们这个单位的组织的运作的方式来做出你们的一个 SOP。 好，这是第一个。那刚刚讲到了哈，因为全球因为全国的这个医疗的需求吃紧，所以之前有发布一个命令，就是所有的医疗的这些医生啊、护士不准出国，这是很严重的限制人身自由哦。刚刚我听到你们报告说，法官有十来位做自主居家隔离，都是因为出国的关系。那现在有没有考虑限制所有的法官不可以出国？有没有这个考虑？没有想过，对不对？有没有考虑啦？啊，为什么不考虑？这个部分回答一下，嘿。这个部分能不能限制法官出国啊？这个部分我们还要再、啊、到时候法官不够怎么办？这个我们要考量到迁徙自由的问题。是，好，那这就是我今天刚刚啊，我们有一个资料进来，就是我们跟委员报告，居家隔离是到目前是零人，但是自主管理有总共十七人。好，自主管理都是因为他回国，但里面都没有法官。哦，没有吗？好，那所以就是因为出国回来的关系嘛，对不对？好，那其实我刚刚想要了解，像司法院秘书长，不愧是司法院秘书长，你第一句话回答我就是说，这有人身自由的问题，这有迁徙自由的问题，对不对？所以现在虽然防疫如同作战呐、啊，之前有说医疗人员不可以出国的时候，其实也引起了很高度的关注。哦，这样子的一个措施会不会有没有符合比例原则？防疫很重要，但是如此严格的限制人家的迁徙自由，好、哦，这有没有违反比例原则？有没有违宪？有没有侵犯了我们宪法保障人身自由的这个基本精神？在防疫的时间，大家大概都不会去讨论这件事。可是除了我刚刚举的例子之外，包括要隔离呀、啊，包括我们现在因为怕有人偷跑，哦，怕应该隔离的没有好好在隔离，我们都是有随时就类似电子，说不要说电子手铐了、脚铐了，这样很难听，因为他们不是这个犯人嘛。但其实我们是监控的，包括透过他的手机啊，透过这些电子装置，那这一些。虽然是非常时期，我看很多的国家都直接宣布紧急状态，为什么？因为他知道他们要宣布很多的像这些的命令跟政策的时候，他一定是会侵犯人权的。那台湾没有，台湾现在目前的做法就是透过特别条例里头，特别条例里头就讲啊，就是说、如果有第七条，中央疫情指挥中心为了防治疫情需要、控制疫情需要，得以应变处置措施，就这样子空白授权。那么当年因为 SARS 的关系，我们定了一个这个相关的条例啊，对于强制隔离有提出来，传染病防治法里面做必要的处置。当年的大法官释字会议690号是说合宪的，但是有意思的是，我们现任的司法院院长许宗力大法官，他当时是提出不同意意见书的。许宗力大法官在他任大法官的时候，他在他的不同意意见书里头说，人身自由是自由保障权的基本前提，无比重要，法官保留，他认为应该要有法官保留的正当法律程序啦，这是他的意见。好，那法官保留具有透明、公开、客观、迅速介入等特性，防止行政可能的滥权，让人身自由被不法剥夺的几率降到最低。而本席也看不出，本席指的就是许宗力法官呐、啊，看不出照护型的人身自由之剥夺有不适用法官保留的正当理由。就这一点，现在我们正在发生当中，不知道司法院的看法是什么？跟委员报告哈。那这个要问司法院的看法，司法院是没有看法的，因为
这个部分呢、啊、是大法官的课题，那大法官采何意志？刚刚您提到的，我们许院长之前呢、啊，的不同意见书，那您就可以看得出来，我们的大法官是采何意志的，啊，另外一个问题就是司法权的本质啊，它就是不告不理，啊，所以。那个没有，我没有跟大法官会议去申请解释啊，这个我没有办法答复这个问题。是啊，我刚刚就在讲嘛，你现在每一天都在面对这些相关的状况啦。好、哦，那事实上，台湾是一个民主、法治、宪政的国家，虽然我们在防疫上是全球的模范生，但是如果我们能够在防疫的作为里头展现一个民主、人权、宪政的价值底下，依然可以在紧急的状况里头做好我们的防疫工作，那我想台湾真的是一级棒不得了的一个国家，可以成为全球的典范，而不是说我们今天是滥用了职权，破坏了人权之后才能够达到防疫的效果。那当然这个过程是一个比例原则，我们要实时的去关注啦。而且在疫情结束了以后，我刚刚讲到的很多的你对这种隐私人身的掌控，台商的资料，谁是从武汉回来的，我通通都知道，所以你一进来我就知道，我就马上能够抓出来。像这一些当疫情解除了以后，行政部门会不会就乖乖的解除，还是继续的啊？既然的无足聊了的给小控制也可以，这些我觉得在台湾我们都必须要高度的关注，谢谢。但是请司法院赶快做出你们的 SOP 出来啊！法院如果都关门的话，那也蛮严重的啦。好，谢谢。好，谢谢郑委员。接下来我们请周春米周委员。好，谢谢主席哈。那早上大家还是都很关心这个防疫的问题哈。那这个是司法院在这一届第一次来本委员会备询哈。那院长，可能你们的速度要再加快一点哦，因为大概之前大家在讨论防疫，第一个就是说，后来是不是要进法院或进地检署要戴口罩？好，那第二个就是说，哎，那如果我没有戴口罩，我算不算是没有有正当的理由没有、有正当的理由未到庭？好，那这个当然是在我们法律上去解释说今天的这个审判期日或者相关的程序怎么进行嘛，哈。那刚刚其他几个委员关心的就是说，那如果发生一个确诊案例，因为司法院是司法行政系统，各地方法院是审判系统，那个相对应要去处理的那个方向跟决策是不一样的啦。所以不，那个秘书长，你除了担任是司法行政这边的这个事务官，最高的事务官之外，各个法院可能还是你们这边要提供一些通盘考量的一个行政上的一些指导或者是一些建议，让各法院来讨论跟遵循了哈。我想今天是司法院这个会期这一届第一次来，但是因为防疫的问题大家非常的关心哈，所以可能还是要多花点心思，到立法院备询的时候这部分还是要准备哦。好，那就如同我刚刚一直强调的哈，这个是本届第一次司法院来，那办公室其实也准备了四五个议题啦，但是应该讲不完。那我自己去回想，我早上坐在这边去回想说，哎，上一届我坐在这边的时候，那时候我的质询的方向是什么哈？那刚好今天几个委员也提到，刚刚钟嘉宾委员讲的那个云林地院的判决，是秘书长在云林地院写的，你做的判决吗？是不是？我看你不太好意思承认啊哈。那我觉得其实真的是可以承认啊，因为当然你自己觉得说那个是有正反两面，好像台公这话关系嘞。太温情，还是说要另立风格哈？那当然，这就是在我们传统的一般比较刻板印象的一个法官的印象，就包括说，哎，法官是不是可以在判决书里头去表现我的温度，表现我的温暖？
法官的判决书可不可以写成像白话文，让人家看得懂？好，就是说非上非不难采信，但我们在到底可不可信？那就是说，今天秘书长，今天我来判断的话，你今天能够坐在这个位置来统一这个指挥这个司法行政上的事情，其实就是因为你是一个有温度的法官。从你在基层在当院长，这大家二三十年来，大家观察你，认为说你就是在司法改革的这个阶段，你是可以来堪担这个重任。所以本席要在这边鼓励你，不要把你原来的这个长处把它隐去，也不要吝于去表现你的长处。我想今天在座的，包括李国珍厅长，包括我们许文华厅长，这个简厅长，还有这个刚从邵家厅过来的彭厅长，你们都是在原来在自己的审判岗位是非常表现非常好的，但你们的学养是很好。但是如果今天在坐在这个位置上，因为你要做一个全国法官可以走的一个方向，让全国法官走的一个方向是怎么样？要让全国人民可以认可的一个方向，就是一个有温度的司法官，有温度的法官。这样子，我们在司法改革的路程上，我们才不会那么的辛苦。在司法改革的路程上，我们不会走两步，走一步退两步，走一步退1.5步，哈。所以，秘书长不要去隐藏你的长处，然后各个法官不要去隐藏你们对案件的对人的一个关怀跟温度。大家就怕说我在法庭上稍微表示一下关心，是不是就会被人家误解说我们有特殊的关系或者是风气上的问题。我想这是我们司法官的一个原罪了哈。但是在整个一个社会往前，然后司法的风气在往前，司法的整个氛围文化在往前的时候，你们都是指标杆的人物了。好好，那今天我就来讲我四个议题。那四个议题大家可以粗分一下，就是我们上一届未尽之业了哈。这个也是司法院来拜访各个委员的时候，你们提到的一个最首要的，我们希望能够来达成这个国民参审的法案。那对本席来讲，我在前年的时候也是在这个本委员会，我主持了这个参审法案的审查哈。那当时当然有一些那个社会的对话相当的激荡，所以后来我们的审查，我们的这个法案的推展就暂时停止哈。那我想这个国民参审，我们现在还是会把它列为是一个要来讨论的议题。那讨论的议题就是一个社会的对话。那我在这边本席我要表达我的意见，就是说为什么，就是说今天纵使你走一两步退一步，走一步退两步，我觉得还是要去走。国民参审大家有质疑是不是要陪审，或者是原来的现状比较好，或者以前的官审，但是呢不管怎样，它都是让司法透明一个最重要的手段，就是让现在的司法改革或者司法没有办法得到人民的信赖，这样子在这个瓶颈的阶段，我觉得参审，不管是参审或者是陪审或者是什么，就是让司法透明，让人民知道说啊，你发官司的破上一个非常非常重要的手段。秘书长，你的想法呢？你觉得这个是不是一个最重要的功能？跟委员报告，确实我们的预期是这样的，因为国民呢、长期以来对职业法官呢、完全去掌握所有案件的审判呢、那尤其是刑事案件的审判是充满敌意的。那么我们希望、充满敌意哦，我在两边吗？不要定，因为我鼓励你敢讲没关系、好，就反正就是。我们希望说，如果我的用语不是，没关系，没关系，尽量讲，没关系。那么我们希望说，国民呐、就亲自参与进来，那有国民的意见呐、而其是跟着职业法官呐、六个国民法官跟三个职业法官一起来讨论，是在处理个案，
那么那个过程中就是一起工作的意思，对，因为国民法官就是法官。甚至我觉得你们可以公开的讲，因为大家会希望说，那这个国民法官到了这个参审法庭会不会被法官影响？我觉得我们这个制度最重要的一个精神跟意义，就是让三个职业法官去影响这六个非职业法官，让这六个非职业法官去影响这三位职业法官。我觉得它最重要的精神跟意义在这边了哈。那这个部分，因为我还有三个议题要提，所以这个部分我想在不久的将来，司法院已经通过了这个法案了嘛，就等行政院会衔进来的时候，我们会再来好好的对话。那第二个就是分案的问题哈。那本席在上一届的时候，我最关注的，当然最后的后面的两年的阶段，我们关注到最高法院的限量分案。那这个部分也经过大家的努力啊，最高法院已经承诺说，在110年的时候，一月的时候会来废除这个限量分案。但是怎么分案哦？其实本席非常的谨慎，因为这个呢是由你们的法官的会议，每个法院的法官会议自己去自治，所以我不敢去跟你们说你们要怎么样的分案。但是呢，要怎么样的分案，还是要有一个法律的授权，不是说你这个地院我要怎么分案，我就依照司法院的分案要点，那我法官的自治会议，我自己来开一个会议，那我就来分案，因为这个牵涉到也相关的一个法官恒定或者其他相关的一个权益。所以呢，这个议题，这个部分分案的部分，最高法院已经承诺在110年一月要废除。好，那接下来我们再往前来进一步，就是说各个地院的分案要点，各个地院的分案要点。当然，我法官会议，我照我这个分案要点来讨论来决定，我们绝对尊重。但法官会议的决定，我们尊重。但是这个分案要点的法律授权要明确化，秘书长，你懂我的意思吗？听我，阿利贝安娜，你可以在这边做一些承诺或表示意见吗？或者我将来就是在提案，你可以说一下吗？给你10秒钟，呵，你到时候才跟我讲，还是请委员提案？委员能不能再说明一点，要我们具体上要怎么做？就是说分案的要点不能只是分案的要点，因为它是一个法规的命令，我希望你们的分案要点能够提高到是一个法律的层级，可以吗？有可能吗？还是您现在在做啊？这个部分能不能我们带回去研究？好，我记得上一届最后一个会期也说要带回去研究，我希望你加快速度，我们会再来更细致化明确化的来讨论这个问题。第三个议题，那个主席再给我2分钟，我就可以把剩下两个议题讲完。我们在上一届我觉得非常非常好的我自己认为算是可以来称赞的一个成绩，就是透过立法院把限制出境出海法制化了，因为之前限制出境出海没有出现在我们的刑事诉讼法的相关规范，但是上一届在立法委员的努力之下，在司法院跟法务部大家的配合之下，我们出境出海是法制化。但是呢，我们现在限制出境出海，它有两个意义，一个是它是独立的强制处分，一个是它是羁押的替代处分。但是不管是哪一个处分，它的原则，我的审核的原则，或者我限制出境出海的时间相关的要件应该都是一样的。但是我们去年修法之后，羁押替代处分的限制出境出海跟独立的这个限制出境出海是不一样的要件跟不一样的规范。好，所以秘书长可以回去看一下，上一届也有承诺说要修正，那这个部分我们会来处理，本席会来提相关的法案。但是这个部分希望在法制化还没有完成之前，你要去做一个相当的区隔，在法制化没有完成之前，我希望你们可以先通函来告诉各个法官这个部分是不一样的，当初我们的立法精神跟立法理由是不一样的。好，那最后一个认罪协商，我只问一个问题，请问这个秘书长，我们刑事诉讼法455条之2所规定的协商期日30天，是强制规定还是训示规定？就是30天内要完成，
不得逾三十天，这是强制规定还是训示规定？这个等我们可不可以让我们那个刑事厅来给你带一根球？为什么？因为事实上你协商，为了让法官的程序能够赶快进行，所以他要求说不得逾三十天。但是你写了一个不得逾三十天，大家就觉得说啊，你如果三十天没有完成的话，你就不能去，就不能去这个协商。但这个部分是跟这个制度的运作是有问题的。好，接下来我们会再来讨论这个问题。我先点给你们听，本席现在。应该是这个会期，我就注重这四个点。好，谢谢。好，我们谢谢周委员。接下来我们请柯建明柯委员。主席，各位委员同仁，各位内席官员，好。我刚才听周春明委员在讲话，是不是他是一个非常专业？那立法院上一届也通过五十几个法案，我看你 PowerPoint 是这样讲哈。部长，你要感谢司法委员会啊，尤其两个招委啊，周俊明委员招委，还有段宜康委员招委。当然，这个是要朝野共同来合作，我们都一起为我们整个司法改革往前迈进，大家做努力哈。那这些招委，李桂明委员也是哈、也是啊，他过去是贝克律师嘛。我曾经上过他的课，应该用对老师的哈啊，我在教他 EMBA 的时候，他是在教里面教书哈、那今天我们要谈整个立法计划，我特地来这个地方，因为这个很大意义啊。立法计划代表你对司法改革的看法以及决心，你的 priority 是什么？你优先顺序是什么？啊，这是很重要的起手式。那本席在立法院这么久，当然有机会久任民党党团总召哈。市长，我在这种在立法院的日子里面哈，那当然林景芳过世的时候，曾经写一篇文章啊。那在整个过程当中，我们要先看到一个问题存在，就是说，司法院跟法务部，我常常在讲他们是一个好像蓝绿对立一样的，两个的看法常常为了。自己之前有所争执啊，当然，我想这个逐渐会改善，包括我们马上要谈到的国民参审也是一样啊。那这种情，这个是一个大前提。那法务部一直啊，检察官一直要哈、要立这个的司法官法，后来就准用的法官法啊。那在这个前提底下，我们在这历史的进程中。我当立委的时候，当总召的时候，经历过几个秘书长，都印象深刻啊。杨文硕秘书长，啊，那时候为了大关4530的问题，我看他在立委里面一直拜托，还是没有过。那视线虽然视线说两年以后要改，后来这个行动继稳了。经过方光琴秘书长、谢文金秘书长、林景文秘书长。然后李太郎到你，那这任任期差不多，我杨硕说4年，那黄文锦也差不多4年，谢文金有2年，那林景芳最久6年，李太郎差不多2年11个月，差不多3年了哈，还差不多半年啊。从这几个秘书长，当然展现的就是说，司法院长对于整个司法制度改革，乃至于所有法案的态度，是影响说以后的施政嘛。那这样一路看来，持平的论哈，晚进当然当秘书长时间最长是林喜欢秘书长，所以他任内有53个法案通过，对。当然，里面最印象最深刻的当然是法官法修正嘛。那2011的时候，法官法修正，我看他私下协商谈了20几次，立法院朝野上也十几次，那是一个非常艰巨的法案啊。当然，包括家事事件法也是一样。他任内没有办法完成的有哪些？当然就是有大题嘛，有像是。宪法诉讼法，啊，有几个包括这个官审制的，我们要谈到的，到现在这个制度要怎么改变官审制啊？那到
到李泰安秘书长的时候，当然他任内比较短一点，就23个法案，但是呢，在林永文秘书长那时候没有完成的，后来民进党执政的，那个立完的结果也改变了，所以大庭也通过了，啊，那宪法诉讼也改了，宪法诉讼啊，那完审理案件法，那已经改为选民制，把门槛降低等等，这些都是一个非常重大，把法官法修正也处理了，啊，也就是民进党秘书长没有办法完成的部分，大部分在李泰安秘书长完成。那我想，李泰安秘书长离开以前，一直要做一个事情，就是有关陪审参审的问题。好，那有关陪审参审的问题的时候，在这样的过程中，当然未经完成嘛。那在你任内的时候，你在短短的半年当中，市场上个会期通过的那些法案都是非常重要的，尤其刑事诉讼法、两年前公约的修法，我那时候我记得我曾经看过赖英照当选秘书长的时候，我就跟他谈这个法。李金玉当行政厅长的时候也谈过这个法，在任内终于完成了刑事诉讼法的修正，包括再审制度，那也包括必然参与诉讼，这三法都在你手上完成。当然还有商业事件处理法，包括之前的组织法、法院的组织法、行政诉讼法，都是计划专章，到完4474的问题，就在你那里完成。啊，我想你这个要感谢立法院哈，尤其周正明委员，他非常耐心啊，那啊，他非常耐心的组织会议，然后协商大家一起投入，在三个会期完成。阿江瓦利来了。我想你的那当然立法机会要谈了嘛，因为这样一路走过来，整个立法史，可以代表每一个院长，他对立法的看法，他对司法制度的改变。那有司法国事会议，那司法国事会议里面当然谈到国民参审了，国民法官的问题了。那现在我想你这会期的立法计划，重中之重，也应该是国民参审吧。好，那当然，另外一个有关于这个工程会啊，好工程会的问题哈，5年惩戒法，那也是法官以后要相对要修了啊，起码都得这个重要啊，两个大问题在你手上，可能你要开始要面对了，一个国民参审，一个是金字塔的这个诉讼制度啊，那。我想一定要有优先顺序啊。本会期，我知道你也拜很多委员，也对于这个国民参审啊的看法，希望能够通过。那现在送到行政会选的部分只改两条嘛，对不对？一条是第五条嘛，哈。是适用范围，跟施行四年以上嘛，那施行日期，那这个施行日期就很重要了。你是2023年1月1日，是，好，这个要压回来了，从这里压回来，所以本会期能不能完成公民参审，这个法案就至关重要，这有赖朝野大家一起要来思考的问题。你依然压2023年1月1日嘛，那这时间非常有限哦。那过去的逆双轨李泰安时代一直主张逆双轨差点要完成了，因为跟陪审啊，跟那个主张陪审的人协商很多次，包括我都参与，包括司改会等等，但是呢，司改会到现在还是主张陪审，还是主张陪审，那这个沟通是很重要。那这样的一个大变革，当然我们未来是10年以上，这案量就少了吧？你要想一想看卖。现在开始，若是讲立法院真的，也能够在这会期里面完成修法，好，那你要准备的工作来得及来不及啊？跟总召报告哈，这个会期通过对我们来讲一样是很大的挑战，但是我们
一样要去努力的，我知道。哎，让他能够顺利的上路。这里面包括法官申请辩都要重新观念改革啊，训练，包括这个诉讼法官的问题，还有训练法官的法院的配置等等，宣导很重要。因为这样的制度开始的时候，大家以为这个制度来就是所谓的司法改革全部完成，也不尽然啊，也不尽然，啊，兄弟啊，刚才我看周嘉宾委员要讲在问的时候，判决书的白话文，那是国民参审以后，这些都素人啊，素人法官啊，那法院要讲了、啊，讲人话要讲白话了、啊，你那种讲了一些法律专有名词，连这些法。这是法官所以绝对听不懂，包括这个 dialogue 很重要啊，一个爱讲白话啊，讲人家听得懂的话，一般人民听得懂的话，这很重要吧？当然，这里面还有证据开示三阶段的问题，我们未来要处理啊。我认为证据开示三阶段虽然是和日本的国民裁判制度这样抄过来，但日本认为这个也应该改了，那我们现在把它放进去。当然，这是司法院这个法务部所坚持的哈。时间到吗？还有两分钟是吧？没有，那好，现在更换过动了。来，证据开始三阶段哈，我看到立法在处理啊。我相信罗政委对于现在你去会选的部分，可能会有些部分会加注意见，因为司法法务部一直没有办法有共识，包括这一部分。好，那未来我想这个是一个挑战，最后一分钟就好了，好。司改国事会有谈到一个事情，证据法则的问题。那现在前大官徐玉秀有在谈嘛，也找很多人，他也在捧墨子刑事证据法，因为哈、哦，导文对方官某心里面都是证据才是的问题嘛，啊、哦，你当然我们现在没有办法挑战的是法律经典没有办法挑战嘛，那么好法律事实函释那个永远没有办法挑战。那没有办法挑战的时候，那法官要怎么判？他没有依据证据严格证据法则去判的时候，当然很多人民对司法不信任的、啊。我觉得这个是很重要、啊。那你们刑诉要改鉴定人部分，现在还在会审。那个秘书长，我提一下，现在刑诉及司改会在谈的啊，刑事证据法第一个啊，相当严格证据法则啊，很重要。自白不行，好，那有关于这个笔录也不行，啊，那有还有一个就是，自白笔录，还有一个是有几个他是认为不行的、啊，那法官也不能直接询问，啊，好，那这样的立法原则下来的时候，会冲击很大。那所有的证据、纯证据都不能用，到法院上讲的话才算数。那我想，你们司法院、包括法务部、包括警察、调查局等等的冲击是很大。那另外一部分就是说，这证物的保存也很重要啊，证物要统一，证物的保存。另外还有关于这个准备程序。准备程序证据也证据证准备程序的时候，有这个有没有证据的问题哦，都没有裁定。那到最后的时候，准备程序上有意见没有意见，即便是有意见，可是法官到最后还是拿出来用啊，啊、哦，所以这证据的裁定也是很重要。另外里面有谈到一个可能比较简单的，就是说明法官准备程序的说明法官以后不能当为承审法官。瓦郎啊，因为他被污染了啊、哦，所以这一部分你秘书长你要开始要注意，将来在刑事诉讼修正的时候，是哪些可以来采用，哪些还是要推一个整个刑事证据法，要思考一下，好不好？好，感谢我们谢谢柯总召啊。我们接下来请郑运鹏郑委员再拜托郑委员控制一下时间，谢谢。好，谢谢赵委哈，主席各位首长各位同仁大家好。那早上看到
民进党党团的保姆柯建铭总召登记质询哦，我就知道这个今天的司法院立法计划非常重要了哦。那刚才柯总召讲的话都对，就第一句话我觉得有点意见，因为他在讲说周春明委员跟李桂明委员持平而论非常专业，持平而论讲错了，应该讲毋庸置疑啊，非常专业。这个不是有话对的还是有差哈、哦。那上个礼拜秘书长有来拜访哈、哦，有把立法计划跟我们办公室讨论了一下，那应该算相谈甚欢了，我也没有特别的意见。那不过这个礼拜一哦，那个刚才柯总召有讲到民间监督落实司改联盟哈、哦，他们也有来拜会民进党党团，他们提出了18个问题，18个方向。那这些我们跟他们沟通一部分，那但是柯总召有讲说。因为从去年哦，很多老实讲哦，剪拍剃头的法案，包含法官法啦、刑事诉讼法啦、律师法都过了，但是我们国民参审的这个草案没有办法过，那也希望拼一下这个会期或今年来过，这个就表示说，这个还是需要再努力的，所以很多宣传也很重要，宣示也很重要。那我今天就一点时间哦，几个问题跟秘书长来请教一下，因为刚才。柯总召讲到吕太郎秘书长那个时候对于这个什么双轨制内、双轨外、双轨的问题啦，那这个联盟他们也有提到说，其中一个就是说，本来民间版是希望参审陪审双轨试行嘛，这个秘书长应该知道嘛。好，那现在司法院看起来我们的修正条文里面，那因为届期不连续再送进来了，除了减少送员，把7年改成10年以外。那之前在讲的这个参审陪审双轨制也没有了，我们就确定舍弃掉陪审制，然后采用这个国民参审制，这个没有错嘛？这个没有错。秘书长，这个理由是在哪里？理由最主要跟委员报告哈、哦嗯，就是我们从一个极端走到另外一个极端，这是风险非常高的。对，也就是说完全由职业法官来审判刑事案件，然后走到另外一个极端，就是完全由素人来审判刑事案件。对。这个是由一个极端走到另外一个极端，这个是风险太高了。嗯，如果说让我们稳健的走，先让我们说，素人法官跟职业法官呢、啊、合审合判，那么在6年后，我们来检讨是不是要再跨到下一步，再做另外一次立法的考虑。好，所以有可能说，我们先采用国民参审。6年后觉得说这一套好像可以再变成陪审，到时候也是可以讨论的方向，应该是这样讲没有错嘛？是是、哦。那好，因为现场有一位代表，我就不要讲谁了，他有告诉我说陪审是人民的期待。那现场我刚表达说，我、哦、这个我是就算我是民意代表，我也不认为是这样了，因为社会上普遍来说，对于什么叫参审、陪审啊、官审，搞不清楚了。那所以我们对于陪审制，我也有跟他们讲说，大概都是看好莱坞电影，像在上个会期我看的是日本的那个连续剧嘛，我看99.9就是国民参审制嘛，好莱坞电影叫陪审制。我跟他们说，万一在这6年当中，然后如果有一个好莱坞电影爆红，然后就讲的故事内容大概是说，哎呀，这个陪审制是有钱人脱罪用的，哦，现场很会表演，律师很会表演，大家看过嘛，哎，结果就没追了。那时候对陪审制就会有很大的负面观感，这个不太准呐、啊，所以我也是可以接受说，那个我们先用参审制，但是这中间怎么样去宣导，那怎么样去告诉大家说这样的品质是好的，这个部分就很重要。哦，那不过我跟秘书长报告一下，那天我跟讨论的时候，我有请教你们说，那日本施行之后判的比较重还比较轻，你们告诉我说判的比较重，对不对？所以这个表示什么呢？刘老师说，现在的法院或日本以前的法院判太轻嘛，一样的法律在不同的制度下面，哎，那个国人进来，这个国民法官进来的，法律的就当了呀，他有罪之后，然后他的量刑会高，那现在就会发生在那是不是我们现在一样的法律里面，你们法院判太轻？为什么我会讲这个事情？在上一届的时候，有关于酒驾的修法，我也有提过，法官不敢判，他会去衡量其他。违规啦，肇事的刑事那个驾驶刑事行为，我如果超速撞死人，超速一定是故意的，我只能判个2-3年。结果我酒驾，你当时可能还没有意识，我就要判个10年8年。那这个法官会觉得说，哎，机关案跟机关案，这个摆明的过失嘛，有钱人开好车，然后踩快嘛，完全没有无意识状态的可能性。那这个或者蛇行逼车啊，那个破停啊，记得破档，那这样对吗？所以在这个状况下，如果国民参审，你们告诉我的数据就判得重，
这表示可能是民族性，可能国家的个性或社会对于原来的这些叫这个联席哈，这个现在的制度是会判太轻的。那这个觉得你们就要去思考说，那到底这样子到底是对不对了？司法改革很重要的一点方向原则啦，大家认为说司法改革应该保障人权，就在同样的法条之下判得更重，这到底是不是保障人权？这个我没有答案，所以秘书长这个你要考虑一下哦。所以如果让大家觉得说，哎，这国民参审进来之后，预期上会判得更重的话，这一点是好是坏我不知道，但是我觉得国人可能会觉得啊，你跟他卡后，那就表示这个国家是严刑峻法。然后期待错杀一百也不能放过一人的，这个就必须要再教育了，就是再加以再调整，这跟秘书长就同时要进行，好不好？观念上不能够扭曲了，好、哦，这第一个。那再来很多那个人在讲的说，起诉状一本主义，这好像是日本的用词嘛，我们的用词叫做卷证不并送了哈、哦。那在我们这一本国民参审，你们司法院出的这个上面哦，就是你们在八十六页里面讲到，就是说。这可以减少法官在事前的那个，反正自由就是他会有一个成见啦、预断啦，哈，跟你们的用词。但是我听了一些专业的法律的先进在讲哦，他说起诉状一本的做法，那会让这个因为要集中审理嘛，加上国民参审，集中审理状会让这个审判会比较有效率，就是就说现场摊牌 show hand。然后开始那个法官啊，国民参审在听证吧，大家这样讲了哈。然后因为有国民法官的关系，所以会集中审理，效率比较高。我们现在平均来说，一个审级是18个月嘛，这个也是司法院提供的资料。那所以国民希望的，我觉得比较没有矛盾，说希望审判卖拖家固啦，爱卡紧。所以如果我们在我们的国民参审的草案里面都采用一本主义。那是不是有可能我们现在在那个刑事诉讼法第163条里面也顺便来执行就好了？啊，我知道法务部反对，哦，那你们司法院的态度怎么样？既然以后重刑就是这样做的，那现在我们的163条是不是也有可能用这个起诉状一本主义的方式来修法？跟委员报告哈，那这个部分呢、啊，我们跟法务部啊，目前只达成一个共识，就是在适用国民参审的案件啊，我们先来做看看。没错。那将来下一步一样的，如果说它很顺当了，运作很顺当了，我们再来考虑是不是要把全部的案件呢、啊、都用卷证不并送。我觉得，因为如果是牵涉到效率问题，我觉得很多你们司法改革跟民间落差真的太大了。大概被狂了，不是安尼啦，不是要你们做什么法官法什么金字塔，这官员听不懂，他们希望效率好，然后他们希望判刑，大家可以理解。哦，那我也不太常骂什么恐龙法官、恐龙判决，在法律上跟证据上来看，那些判决大部分是对的，是有时候媒体夸大或国人我刚讲那种宁愿错杀一百的期待，但是让他有效率，这个是共识。所以如果说这样的一个一本制有助于效率提升，我认为应该要同时进行，好不好？任秘书长就请你们研究。好，最后一个讲到效率哦，你们今天提出来立法计划里面有关于公务人员惩戒法哦，那的一个修法要改成一审二那个二审制了哈、哦，大概也是跟着那个法官的职务法庭做调整。那这一点我就想请教了，你改为二审制哦，到底是公务员可以救济，还是移送要去惩戒的机关可以救济？判太轻，我还有二审可以救济一下。你们采取的是哪一点？但是对我来说，公务员其实保障很多。那公务员的惩戒也是对他职务你能不能继续待下去哦，这些有也不是刑事判决，所以如果你改为二审制，增加了一个审级，如果我刚刚讲的18个月，那我觉得社会会觉得说，哇，你都已经公务员已经离谱到送公务员惩戒了，一年就200多案嘛，你多一审会不会增加他们被惩戒的那个时间拉长的效果？这是效率问题了。秘书长会不会有这个？我担心的是这个。就是说公务员已经保障了那么多，一般也不会送工程会，不管你怎么改革哦，所以叫什么名字都没有关系了。所以你然后你本来一审我就拖就顾啊，我就动不了，之前郭冠英还不用到这个行政处理，所以就直接行政裁罚之后，后来还有台湾省政府把他任用回去。如果都已经严重到送工程会，你再多一级啊，等于说在这段时间里面他继续当公务员嘛，那这样对吗？这个是符合我刚刚讲的那个效率要求。所以我会建议，就是说，不管你们讲是说公务员有救济的机会了，但是我会觉得也有可能说机关觉得判太轻啊，不然社会要求说这个一定要处分，我再送一次也有可能。但是哈、哦，我会要求就是说，如果你改为二审啊，我也可以接受。
但是你应该才是限时审判，哦，你必须要给予一个时间速审，然后以符合社会对于速率的要求，好不好？不因为公务员或一般人民而有所差别，这一点你们再去思考看看，好不好？好，谢谢郑云鹏郑委员，时间控制非常好。我们接下来，我们接下来呢，因为司法院今天官员其实也蛮辛苦的哈，所以我们在在场委员到林昌佐林委员发言完之后，我们是不是休息五分钟，能够让我们的司法院的各位官员能够稍事休息一下，然后我们再回来，好不好？我们接下来请郑天才郑委员。主席、各位委员哈，那个秘书长你好哈，这个《原住民族基本法》第30条啊，特别规定，政府处理原住民族事务，制定法律或实施司法，以行政救济程序、公正调解、仲裁或劣势程序，应尊重原住民族之族语、传统习俗、文化及价值观，保障其合法权益。这个有关族语的部分呢，基本上都非常的都有做到哈。但是对于传统习俗、文化及价值观这个部分呢，在司法这方面哈，还是有努力的空间哈。那本席在第八届哈，现在是第十届。第八届开始担任立法委员，第一年第八届的第一年就在司法法制委员会，当时特别提出刑事诉讼法的一个修正刑事诉讼法第31条特别被告既原住民身份，经依通常程序起诉或审判者，以审判中未经选任辩护人者，审判长应指定公社辩护人或律师为被告来辩护哈。而且在第三项31条刑事诉讼法第31条的第三项也特别规定，被告或犯罪嫌疑人既原住民身份者，于侦查中未经选任辩护人、检察官、司法检察官或司法警察，应通知依法设立之法律辅助机构指派律师到场为其辩护这个这样的一个强制辩护的规定也实施多年了当然它这里面也有一些检讨的一个案例需要去检讨此外就是对于这个法律辅助专案我也特别这个协调这个司法院包括法律辅助基金会还有研明会也提供这个法律辅助的专案，无非就是希望能够落实原住民族基本法第34条，还有相关我们刑事诉讼相关的这些规定但是我们先从这个今天，因为是谈主要是立法计划立法计划这个我们先谈你的国民参与刑事审判法。国民参与刑事审判法，这个你们已经院会通过了，然后送到行政院了事实上在上一届我一再的提出来，这个国民参与刑事审判法因为你们的过去的草案都是以这个所犯的刑期就主要是刑事，然后所犯刑期。过去是7年，现在改为10年以上，有期徒刑，之罪。这样的一个立法，当然我没有反对，但是我们如果看它你们这样的一个条文，的未来的状况就是，是判的要轻还是重，会大概只是这样的，会有这样的一个效果，到底社会的期待。人民的期待是要轻还是重大概就是刑期那对于我一直强调的国民参与刑事审判也必须把我们原住民族因为这个文化因为文化方面的一个案件然后
有刑事的案件，然后需要这个国我们原住民族的啊这些耆老啊具有了解这个文化的人，好、啊、能够去啊参与审判，啊，他跟这个专业法庭不太一样，啊，原住民族专业法庭，啊，现在当然现在有专业法庭，啊，啊，这个也是我在这个在第八届第一年的时候，啊，开极力推动了，所以是在102年1月，啊，开始有原住民的专业法庭，但是还是不足，啊，这个怎么样让？既然我们在制定国民参与刑事审判法，就必须把这个跟我们原住民族文化案件有关的这些刑事案件呢，好，能够把它纳入啊。好，当然你们已经来不及啊，但未来在这个司法委员会来审查的时候啊，我也会提出来，希望这个司法院这边呢、啊，秘书长这边是不是能够好好的来考量，能够啊能够支持，是不是？这个稍微说明一下，这个部分呢、啊，因为经过相当冗长啊，我们也请很多专家学者来参与讨论。那么在107年，我们第一次就送案了哈，那个那时候有它适用的范围，我们就是那样决定。那么在这一次，我们更限缩它的范围。那么原因就是无非就是在于说，我们希望这一套制度能够稳健的推行，所以，在第一个阶段，我们先少量的案件，先做做看，然后6年后我们来做一个总检讨，是不是要再扩大它的范围？对，在这里跟委员长报告。秘书长哈，我们的更是少量了，不会增加很多量。啊，所以这个部分我们在这个司法法制委员会啊在讨论的时候，你们利用这段时间，事实上你们没有好好的来去审慎的去思考这个事情了。我已经咨询了啊好几次了啊，这个在当对林秘书长来说是第一次了哈 啊。但是我在请司法院的相关的这个负责这个业务的，啊，能够再好好啊，你包括秘书长这边好好来讨论一下这个是不是啊？因为我们这个案件很少，啊，绝对是很少，不会增加很多，啊，所以这个部分啊，我认为这个是才是啊真正符合啊国民参与刑事审判啊这个这样的一个精神哈，啊，所以请秘书长这边哈，啊，能够。来支持啊！以上。好，我们谢谢郑委员。接下来我们请林长佐林委员。谢谢主席哈，秘书长，早安哈。那我想关于像一般呢、啊，就是人民如果跟政府之间有针对政府要征收他的财产哈，或处分他的财产，产生一些争议的话。那通常我们在这个依照行政诉讼法第116条的规定，要停止执行啦。人民如果他要申请停止执行，就是说他的这个有争议的财产，他不要被征收，不要被处分啊等等，他申请这停止执行，必须是要发生难以回复的损害，有急迫情势者，以及对公益没有重大影响，才能够停止执行。所以我们白话一点讲了哈，我们看大部分行政判决上面，大部分就是说，如果可以用钱赔的，就不叫做难以回复。好，所以公单也当况有公警规你也的苗栗大埔的张药房事件，其实这个张药房的事件的时候，人民都希望可以停止执行，也申请了这个停止执行，政府要拆他们的房子，但是人民的这个申请被驳回。哦，因为这个法院说房子可以用钱赔啦，所以这不是难以这个回复的损害，所以这大概是我们这个行政法院大概都是用这样的看法。哎，当用钱赔的哦，他就不会核准。可是当政府要讨国民党的党产的时候，行政法院的这一个态度又不一样了哈。例如说，这个今年2月底才刚出炉的这个判决，就是说党产会针对国民党大校大楼要追讨他的不当得利，那最后这一个法院还是认定这是难以回复的损害。对张药房来讲的时候，也不是，会当用钱赔的，他就说这个还是照拆。
可是当我们要去讨国民党的党产的时候，就斤斤计较了，说这个对国民党是难以恢复的损害，所以就让他可以停止执行。那甚至于说，在过去处理妇联会的案子，要讨妇联会的这一些党产的时候，我们看到北高行居然是主张说，这个只是转型正义时间往后移，所以也可以停止执行，就是讨不回来了，暂时讨不回来。我们过去在看一般人民在申请停止执行的时候，我们很少看过法院说这个只是征收的时间往后移，好，所以我们就可以停止执行，政府先不能拆他的房子。但是当我们要讨国民党的党产的时候，哇，这种理由整个都倒摆，都变成徛在国民党遐。所以说很多这个关心转型正义的朋友看到这个判决，都会觉得说，哎，怎么过去的这个惯例，只要遇到国民党就转弯。我不知道说，请问秘书长，你觉得这个原因，还有你个人的法律见解是什么？该委员报告哈，这是因为伫个案啦哈，个案阮所行政无方便表示意见，是你若无方便表现意见，我尊重啦吼。但是我认为讲，因为转型正义，这是一个足专业的部分啊，这是一个足专业的工课吼，包括人权上，包括伊伫即个宪政上，包括民主自由，包括咱足侪过去的即个历史的即个脉络内底，比如讲是爱一个足专门的即个应该有专业的即个判断啊，甲训练啦吼。所以讲，我其实即马第一，我有伫问司法院，请司法院经理讲，即马行政法院内底法官有去上过转型正义的课的人有偌济人啊？但是我资料未摕到，但我恐惊应该是无偌济人啦吼。啊，第二，其实吼，咱嘛即个行政法院内底嘛无设即个专庭来去审理遮个相关的案件，甲东山相关的案件，拢是看到伫办理即个税务的啦吼，即、這个交公平交易股别的法官伫审理啦吼。所以我感觉这是足无专业的，所以讲是不是秘书长你会当即个来研究看卖啊？我认为讲吼，咱应该是爱伫行政法院来设转型正义的即个专庭，也是专股，就是讲专庭或是专股来去即个专业审理啊。卖，这我的意思不是讲要求你介入去审理啦吼，也是讲指定法官啦等等。但是因为咱有看到讲，譬如讲台北地方法院伊民事庭都有即个海山国贸专股。这个也是没有法律规定的、啊、但是因为我们的这个台北地方法院，他就认为说海商国贸是专业的案件，需要有专业训练的背景的法官来审理，所以说台北的地院他自己都设一个海商国贸专股。所以说秘书长是不是认为咱有这个可能来去设这个行政法院的转型正义专股或是专庭？不管这是不是会当让我们回去研究一下，是，我想这个转型正义的这个专业一定比海商的还要专业啦，因为我头都讲，这个宪政、甲民主、甲人权，也甲台湾的历史的这个背景脉络都有关系，也要参考很多国外的一个案例，所以讲这其实足专业的代志，所以讲我唔盲讲，咱秘书长会当答应第一啦吼。至少爱，即马咱大部分的这个吼，行政法院的这个法官，让因去上课，去法官学院上课，上转型正义相关的课程。啊，日后，予这个人会当优先来去审理，你感觉这有可能无？不过哈，这个部分伫阮高等法院因为有法律的根据，就是伫迄个专庭条例第六条有规定讲，迄个设专庭，所以阮法官学院啊有设这专庭的课程，就是促转的这个的课程。但是对行政法院的部分啊，这个部分无规定，是不是啊？要安尼做哈？这我来研究者。是，虽然讲我头拄仔讲吼，虽然讲这法律无规定，但是都亲像我头拄。我指的迄个例啦，故的迄个例，就是讲海商国贸专股，这嘛是无法律的规定啊。但是咱呐法院认为讲这是一个专业的代志，的时阵你要去吼，设这个相关的这个课程的时阵啊，会当设一个专股跟专庭，这其实嘛是唔免有真正爱有立法来授权，应该都会当做啦。我唔盲讲，所以等起当研究一下啦吼。啊，委员报告吼。伫即个行政法院的部分哦，我嘛有一寡法官有主动去参加即、這个专型案件的课程啊。是，
好，所以讲咱这个了后吼，再请恁把资料拢送来给我。好、哦、啊，也够就是研究看卖啊，设这个转型正义的全国，也够专程的这个可能啦吼、哦。好，多谢你。好，谢谢林长佐、林委员。我们现在休息五分钟，让我们的司法院的官员朋友可以休息，稍事休息一下。
好，我们现在继续开会，接下来我们请高嘉瑜高委员。是秘书长，因为关于这个司法改革的议题，我相信大家都很关心，那我们也都很努力在做，但是问题是根据民调，其实人民的信任度还是非常的低落，不管是司法院所做的这个调查，司法舆情现况调查，对法官的信任度不信任的高达 62%， 那认为法官判决公正与否不信任的也高达 69%， 这是108年上半年度所做的这个调查报告。那在这个中正大学针对108年全年度的调查报告，同样对法官的信任度低落不满意也高达 64%， 所以司法院其实长期来努力推动的司法改革，是不是有这个可以看得出来，其实这个并没有达到我们原本预计的成效呢？我先跟委员报告哈，事实上在之后，我们就是对民众对司法的认知啊，我们做的民调，跟之前的以前调查是不一样的结果。那个我们那个信任高达40%几。那么之后我们对律师所做的调查，那对法官法院的信任度啊，高达到60%几。那我。这个是不一样的。那么另外我要说明的是中正大学这个统计啊，他们是对治安的满意度的调查，这个跟我们治安满意度跟我们法官的角色是不太一样的。法官的职责跟警察是基本上有很大的落差的，把它放在一起调查，这个是我们认为在统计上不太合适的。其实秘书长，这个是人民观感的问题，调查的工具或是方法可能不同，会导致数字的不一样，但是可以普遍看得出来，一般人民提到司法信任度的观感或是对于法官的观感确实一直以来都不佳，这样子的一个既定印象，其实司法院也一直努力的在去做一些改变。所以我们发现我们司法院关于司法改革也编列了一个司法与社会对话的相关预算每年这个预算其实都非常的高，将近4000多万，相较于其他关于司法改革的预算来讲不管是推动国民参与审判啊，或者是这个其他的综合的一些费用等等高出将近一倍。但是问题是成效到底如何，这4000多万每年到底有没有花在刀口上我们也发现说，其实司法院也有做了一些影片，包括说秘书长您过去曾经轰动一时用这个抒情文来写判决书，那相信你也是认为说司法改革要跟民间对话，要让民众了解不管是我们的判决或者是推动这些白话文啊等等，让民众可以去更了解我们的法律等等。但是问题是我们的这些影片到底有没有达到实际的效果？您自己有看过你们所做的影片吗？包括重新认识司法的系列影片，你有看过吗？跟委员报告，我是有的。那您觉得怎么样？做得如何？我们觉得还不错。还不错是不是？那在推广的成效平均的观看次数我们看到的次数大概7000到1万啦，以这个点阅率来讲，其实这个成效并不高那另外你们也办了这个司法你主场的沙龙活动，要推广白话文合作运动，法律白话文的运动但是呢这个观看次数也只有200多次那你们也跟雅虎 TV 合作啦，推广重新认识司法这些影片也只有5000多次的观看所以可见得说司法院也很努力的想要去贴近这些民意，然后去让民众去了解政策的内容，但是观看的内容跟人数其实都非常的有限所以司法院在这个部分花了4000多万，可是实际的成效不如预期那我们也发现其实在检察官去年信任度开始有提高而且有突破107年的这个检察官的侦查工作不满意68满意32，然后呢这个满意度呢在这个犯罪侦查的满意度也有56%比107年的32%增加了将近20几%。那最近我们也发现这个检察官
跟这个木曜寺超玩哦，有合作一日检察官系列哦，那累积人次高达182万人次，相较于司法院的重新看见司法的7000到10000哦，有180几倍的落差啦。那所以代表我们司法院是不是在相关不管是影片或者是如何去推动的上面，还有很多需要努力的地方。我相信其实现在很多的行销费用要花在刀口上，这样的影片有没有效益？其实你们有没有考虑去跟一些网红啊，或者是说时下的这些合作，然后来增进我们人民对于我们司法院改革的一些成果，或者是更去了解我们相关的这些法律。跟委员报告，那么加强跟人民对话的这个部分呢、啊，我们绝对会愿意再加强。这个谢谢委员的指导。那么我让我再说明一下，刚刚委员说那个检察官的信赖度，那个一样是来自于中正大学犯罪研究。犯罪防治研究所的他们的民调，那一样，他是从治安的角度来问民众，这个如果说从打击犯罪立即压制犯罪来讲，这个把法官要求成说像警察那样啊去打击犯罪，这个恐怕这个跟中正大学做的是对于法官可以公平公正审理的信任度啦，满意度是36%。是跟委员报告，那个是接续制。对，接续检察官之后马上的对比，马上的对，但是检察官是明显的有提升，但是法官并没有，所以我们就是问说，是不是跟所谓一日检察官，然后跟这个。很大的这个差异。社会上受瞩目案件，它的判决结果不如预期等等所产生的这些质疑，我相信这些综合的因素都有可能造成影响。但是我们司法院一直努力要推动这个白话运动哦，可是好像成效也不如预期。那您算是一个开先例的一个这个先行者，所以就您来看，您现在担任秘书长这个位置，如何能够更去推动，然后更符合民意，然后更去切合您现在所要做的所谓司法白话运动这样子的一个目标？当然，跟委员报告，这个是我们一直努力在推动的哈。那么我们希望法官呢、是把判决书当成是说在说话，但你要考虑到我们说话的对象就是我们一般的国民啊，让国民可以直接。因为过去也有法官是乡民，他在判决书里面可能引用一些乡民的术语或者等等，就会被拿来当作新闻。那我觉得法官的判决书当然引起话题是一件好事，可是很多法官他可能也会有所畏惧，所以如何去引导法官，让他们的判决内容更能够让民众感兴趣，而且能够从而让民众去学习，甚至教育民众，然后带领民众去了解说现在的法律的这个新的趋势哦，这个绝对是一个司法院可以改革的方向。那过去其实你看，现在各部会都有小编，各部会的小编其实在很多的议题跟政策上面都引起很多的话题。那司法院其实在这个部分也可以开始去做，甚至也可以去跟进哦。但是显然民众对还是觉得司法是一个非常严肃的议题，但是我们现在希望司法是能够贴近人民的，这个部分就是一个很大的落差。那一旦人民去了解我们的司法，了解我们的法官的工作，甚至判决书也能够让一般人民去了解的时候，更能够去符合你未来想要做的国民法官，好，国民参审的这个部分。那我们也看到说，现在你的国民法官哦，其实未来有很多的问题。当然，很多人对于说啊，到底陪不是时间到了，时间到很久了。好好，不好意思，谢谢。好，那个再拜托秘书长，等一下，秘书长，我再特别拜托您一下，就是说那个，因为高委员还有很多的问题，是不是你会后的时候可以跟对，可以请教一下高委员，然后有些东西可以提供书面资料给高委员，好不好？因为我们咨询的时间的确是比较短。那个主席跟委员是不是容许我说明一点？好，简短一下，我们那个重新认识司法哈，我们实际上那个点阅总数是376万次的。
那个我不晓得委员那个数字是从哪里来的。然后另外有一个法律霸，我们的点阅次数到78万次，那。没关系，那个秘书长再拜托一下，那个有需要厘清的东西，我想委员那边可能跟委员办公室联络一下，好不好？因为我们有其他委员的那个垂询的事项，我们接下来请林维洲林委员。好，谢谢主席。我也请教秘书长啊。这个其实大家都很关心啊，就是。司法信任度哈，那这个数字刚刚我在这边也听到那个秘书长有提到，你认为说做的这些民调，因为他可能是接续警察啦，还有这个治安的状况一起问的哈，所以你不是那么服气了哈。所以这个我们看到第一张这个图表里面哦，从2006年一直到2019年哈，这个。民众哈，是不是相信司法能够维护社会的公平与正义？这样子的题目哈，他大部分的民众啊，大概还是维持在60几%的民众认为没有办法维护社会的公平与正义。这个原因很多啦哈。那我们要司法改革，当然最主要要取得人民的信任哈。所相信司法是可以保障人民的权益，它的公平跟正义，所以我们大概就是要来努力，从各方面来努力了，包括你们现在在这个会期就会推的所谓的国民参审，我再一次表达，我是支持陪审制的，完全的陪审制，这样子对于司法改革才会有效了。如果还是参审制，还是为原来的这个结构了哈，还是法官哈在主导哈整个这个审判的程序哈。好，我们先这个以后会慢慢谈哈，我们先来谈那个白话，刚刚已经讲到最需要先做的，可以做的啊，用白话文写判决书了哈。为什么会那么难哦？这白话运动会这么难？因为其他的啊，不管在其他的领域啊，好科学或是其他的任何领域啊，社会学各方面的领域，大概都已经白话普遍了哈，除非特别的时候才会去，比如说文学啦这些哈，才会去用文言文来写，要跟民众沟通的文书了哈。这个只有现在我们这个司法判决书里面啊，才能喜欢用文言文。为什么喜欢用文言文？秘书长，我是念中文系的啊，文言文我念了很多很多了哈。为什么喜欢用文言文呢？法官判决书为什么？为了精要吗？精简，还是为了更精确？节省判决书的篇幅？什么理由喜欢用文言文？为什么？每个法官呢、啊？为什么他会喜欢去用这些艰深的用？对，为什么？这个我们没有办法。你们训练的时候，你们不是？考上这个司法官都要训练，训练的时候就训练他们用文言文吗？一定有在那边书写这个判决书啊，练习写啊。老师是不是都说，要用文言文，这样比较分数比较高，是吧？为什么这个传统哈会一直下来，到现在还是如此哈？为什么？跟委员报告，这个以往是有这样比较明显的传统，不过。这么多年来，法务部司法官学院呢，一直也在推动用白话文通俗化的。有什么缺点吗？用白话文有没有什么缺点？你觉得写判决书用白话文，把它改成白话文会有什么缺？就非得这样，就是说缺点了，不改反而比较好，有吗？有什么理由吗？
改成百万文有什么不好？那个这个部分哈、哦，这个部分每个人会觉得他能接受到哪个程度？因为这是成最少要让人家看得懂啦。你因为你书写每个人就是法官，他要写判决书，他要怎么写？这是尊重他，但是最少就是说要很容易懂嘛，哦，要写给谁看的嘛？不是只是法官自己看嘛，要写给当事人看嘛，给社会看嘛。你这个判决书，好，我们来看一下那个情形有多严重啊、哦！就是喜欢用艰深的文字了哈、哦。这几个字啊、哦，第一个字念什么？审是吗？好、哦，这个你都很熟了。审是什么意思啊？审常常用，就是况且是不是？啊，第二个字念渠，渠啊，渠的意思是他们啊，渠、哦、等就是他们。然后第三个字，老实讲，连我都不是很清楚哈、哦。后来查了资料，这个念渠是非常的意思，非常啊、哦，非常大，就是渠，哎，怎么样啊、哦？形容词啦，就是非常的意思。你们就是喜欢用这些词哎，而且民众人民怎么看得懂哎？好，这个还是比较这个初阶的了，我们再看下一个，然后弃真啊、哦，这个常常用啊、哦，就是跟这个有关的，然后再来思索复利，哎，你们很喜欢这样用这个比较优美的文字哦，然后来写判决书。然后再下来是义真，就是非常清楚，或者是说很更加证明。好，我们下一页，系真的意思哦，常常在民事领域、在行政法领域、在家事法领域，又稍稍又有不同哦。哇，这个本身就不是好了解，但是在不同领域。又有稍微不同的意思，民众怎么会知道呢？我怎么会看得懂呢？思索复利就是失去依据，好，很多委员现在也会用这个说思索复利，好，那讲出来就会比较专业的样子。义真就是更加证明啊，义就是更加嘛，更加证明，就多两个字而已啊。思索复利跟失去依据其实是。字数是一样的 啊失去依据大家就很清楚啊，思索复利为什么一定要用思索复利啊、哦、时间的关系，好，我们再看最难的一题，好，上难未非无理由哦，这是什么意思啊？上难未还很难讲，没有理由哦、我知道的好像是这样啊，要一定要用非无理由，没有理由啊，非无理由啊，非跟无两个都是否定的啊，如果两个否定下去，有时候会变成肯定的，非无理由很容易被理解成有理由，不是无理由，对不对？如果我们一般用法。但是你们这边，你们确定哦，非无理由，你们是把它解释成是无理由啊，好难哦，我是中文系耶，好嘛，有时候都会看不懂。好，我们来看判决里面哈、哦，时间的关系，这个上难未非无理由，我找到一个判决书里面啊、哦，判决确实，好，这个判决来讲哈、哦，被告拒绝给付上。难为非无理由，就是他意思是说，哎，还很难讲他是没有理由，意思就是有理由啦，他不拒绝给付是有一些理由的，对不对？我的解释这样对不对？秘书长，上就是被告拒绝给付上难为非无理由，就是说还很难讲说是没有理由的，对我的解释对不对？啊，连你都回答不出来，那民众怎么会懂呢？上难为非无啊，到最后结果是说有理由了，
但是这个跟好最后，好这个最后这一章看一下哦。上南未非无理由，就是说还很难讲是无理由，所以是有理由的。但是跟民众啊，我们常常在用非无理由这四个字啊，刚好是相反。你看最后一句，这个我写的，这不是判决书了哈。民众会看不懂判决书，并非无理由，对不对？并非无理由是什么意思？就是有理由嘛，对不对？民众会看不懂判决书，并非无理由，就是真的是很难懂，所以不是没有理由，因为你们就故意把它写成佶屈聱牙这样很难懂的文言文。啊，但是民众在用并非无理由用在你们法律用语啊，上南未非无理由一样，这最后这四个字非无理由刚好是相反的意思。哇，这要怎么懂啊？你如果讲成说啊，还上南未非无理由，那个非跟无啊，其实是有一个罪字啦。如果讲成上南未无理由，就解决了。就很难讲是没有理由，所以还是有一些理由的。但是你们一定要用非无，用这两个字，同样在否定的时候不是，但是用在一起，其实是其中有一个是罪字，非可以去掉。所以文言文里面其实常常有很多这种用法，就是有罪字。但是你们直接把它搬来用，其实这里反而可以省掉一个字。我的意思就是说，文言文并第一个它不会更精确啦，不会比白话文描述事情哦更精确。第二个，它也常常会有罪字，因为为了华丽嘛，所以有时候你念过那个哦汉赋啦、骈文啦，就是它会用很多罪字，哈、啊，形容同样一个概念。所以我希望你们提出哈一个计划，说啊要如何改善，让司法官哈法官都愿意来用白话写判决书，而不是呼吁啦，要有一个计划嘛啊，你们是司法官训练所那边到底要可以怎么做，可以不可以请秘书长提一个计划来报告。书面呐、啊，好了，这个跟委员报告，这个涉及到法务部他们的司法官训练所，好，是不是可以让我们带回去？好，带回去啊！希望你们哈、哦，在多久就可以给我们一个书面的说明或计划，就是改善这样的情况。要多久？时间？来。司法院，好，多久的时间、这个？这个部分可能我们要问一下法务部呢，因为这个司法官训练所在法务部下面。是，好，那就你们这个司法院这边，你们能做什么？也就跟我们说明嘛，你针对这个要白话文运动，你们能做什么？啊，提一个这个说明跟，或是甚至有计划。就你们司法院这边，你们能做什么？好，我们尽快啊！好，好，两个礼拜可以吗？两个礼拜哈，两个礼拜可以吗？可不可以给我们一个月的时间？好，可以了，一个月的时间。这个陈科已久哈，给你们多一点时间了。好，好，谢谢。那就谢谢林维珍林委员。我们上午的会议呢，会进行到所有登记的委员呢询答结束为止。接下来呢，我们请陈淑华陈委员。陈娇华，对不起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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好，主席。秘书长哈，你好。今天我要质询的内容哈，是有关跟环境犯罪有关的。好，那我要请教就是，法院司法院这边，如果针对跟环境犯罪有关的哈，你们是怎么样的一个调查哈？你们有什么人力啊？是编列在协助做相关专业，就是能够去判断这个环境犯罪
哈。那我们知道国际上许多环境犯罪，哈，譬如说，这个英国石油在墨西哥湾漏油，好，然后这个后来法院判赔达到187亿美元。好，下一张，好，那我们看到台塑企业哈，在美国。在美国德州，德州的这个拉卡湾的这个污染，那这个拉瓦卡湾的污染后来是有测到这个塑胶粒，然后这个法院呢就判赔了将近50亿的台币。那我们看到就是最近也有诉讼，台塑企业六亲这个环团还有当地的居民控告，但是到现在呢一直没有办法做一个司法的判决，那追究原因就是这个对环境犯罪的认定，对环境犯罪的认定是有它的困难度。那我个人呢也有提出一些案子，在过往的我身为环保团体的一个议员针对一些环境犯罪。那举一个例子比如说在环评书它有写错。好，那这个写错呢是跟这个判决或者是跟检察官起诉是有非常重要的关系。但是我过去的经验就是常常遇到的就是检察官看不懂法官也不懂，就是常常遇到并不是说每个都不懂那不懂他们有的会去问一些专业。但是现在在专业的部分就是所谓的第三公证单位比如说一些学校的老师或者是一些工会技师工会，包括土木技师工会或者是一些这种相关的这种专业的认定的部分，我们也遇到一个情况曾经遇到，譬如说这个工会呢他过去呢曾经承包很多跟这个被告的相关的计划就是有一些业务的往来，所以呢他们在做这个认定或者是作证的时候呢就比较偏袒被告这边。那这个问题呢就凸显出怎么样司法单位检调单位能够有经验或者是有专业，这个专业的培养能够让他们不需要去找别人那这个别人呢可能就没有他的就是有一些利益的冲突的问题所以在这里本席是希望在下一页就是在文史或者是一些文化或者是都有一些专业的法庭，那台湾似乎也需要一个环境专业的法庭需要去培训，那不只是司法，不只是法院这边其实检调这边我在法务部我也会对法务部提出这样的这个要求，就是我们在司法这方面呢我们需要有人能够对相关的案件比较熟悉，然后他们可以去判断，然后我们训练更多的专业的法官或者是助理法官，那这个就是类似我们在环评会我们有比较专业的环评委员，他们可以去判断这个环评案件，那在法院这边是不是可以未来有这样的一个规划，好，请秘书长跟委员报告目前呢法官每年平均跟
每年都会跟那环保署合办了、环境影响评估及环保犯罪的研习会。那么另外的，关于说目前的环境案件的数量在第一审呢，一年还没有到150件呢。那么，那我们另外也有高等行政法院的部分啊，他们参照他们的案件数量，那也有成立。我要说明一下为什么案件不多哈，因为可能在那个地检署的时候，因为检察官常常不懂，所以有一些那个告发他们就不起诉了，所以到法院这边案件还是少了。好，不过我是时间也到了，就是希望法院这边能够去认真考虑，好，跟结合法务部一起合作。那你刚刚提到只是跟环保署做一些开几办几次这个课程，可能还是不足啦。我们真的是需要有专业的人士，好，未来在审理这个专业的这个案件的时候，能够有足够的能力来承担这样子的审查审理。好，谢谢。好，我们谢谢陈委员，也拜托这个秘书长，那个在会后呢，可以跟那个陈委员办公室联系一下，看有什么东西，事实上我们可以司法院可以做得更专业一点的，好吧？好，谢谢。我们接下来请王婉瑜王委员。秘书你好，想请教一下说，就是去年其实台湾在通过婚姻专法之后，我们在同性婚姻的部分是一个一大的进步，但是在这项法律面中提到其中已经申请其中已经定义了说收养另一方所生的亲生子女可以做收养的行为，但是在现实面上我们可以看得到，这是这个月的新闻，其实可以看得到说常常在现实面上他们往往会被要求做精子鉴定，或是因为婚龄太短的原因而遭到驳回申请。那这部分我觉得法律面上已经有给他们这样子的定义和这样子的权责，但是在实际面上也应该要同时来落实，要不然这样子的法律就变成有点像是虚设的状况。所以我们会看得到说在同性婚姻的部分，他们如果想要收养对另一方所生的子女，明明就已经是从自己的身体所产出的这个小孩，仍然会被要求做亲子鉴定。但是在异性婚姻的部分其实就没有看到这样子的情况。那我觉得这是对于性别平权是一个很大的障碍，然后也会对于收养其实造成了一些困难度，因为亲子鉴定不但需要费用，那另外一个部分就是其实这个小孩他因为要做鉴定他必须还要挨针，那我觉得这样也不是站在小孩的最佳利益来做考量，因此我们会希望说在这个部分是能够确实落实，以同性婚姻的状况也能够比照异性婚姻都一样是认定同样的相同的亲子认定 的法案的方式来做处理，而不用针对同性婚姻有特别额外的要求。那另外一个部分就是要提到说常常用婚龄过短的情况来拒绝驳回这样子的申请。我们可以看到这个新闻有提到这对同志家庭他其实是已经在一起十几年了，包括这个生儿育女的过程也是一起计划一起进行的，但是因为我们的法规才刚通过不久，所以他们的婚龄确实就会非常的短，因为会在法规适用之后才登记婚姻，但他们实际上相处已经交往情况已经超过了10年，那他仍然被用婚龄不足或是婚龄过短的情况被驳回这样子的申请。那我觉得一样的就是站在小孩最佳的利益上来考量，这对孩子确实是在 这对同性婚姻 同性伴侣的期待之下按部就班的去完成这样子的生育的过程，但是他却没有办法在法律上被抚养，我觉得这是非常可惜的。那一样的婚龄过短，我们可以看得到在异性婚姻其实就不会有这样子的状况，比较少有这样子的状况。以这个案例来说，他们虽然是结婚7个月，但是他们交往了5年，但是法官却判定他们有适合收养这一对小孩。那我觉得这就是所谓的差异性的存在，而且是普遍存在我们的现在的现实状况当中。我们比较了这个表格比较了同性与异性婚姻的状态，我们想要来提的是说，在法律面上我们可以看到4至7-7-8的解释已经第20条说限定在已经将这个部分限定在收养他方的亲生子女，但是在亲子鉴定部分我们再重新整理一次，就是说在同性婚姻的部分会要求做亲子鉴定，即使是自己的身体生出来的还是会被要求说要证明小孩和我有血缘关系。那我觉得这个是有点过于矫枉过正，或是过于歧视同性婚姻的状态。但在异性婚姻的时候，只要是自己所生的其实就已经符合法律的要求，并不会被要求做亲子鉴定。那婚姻关系一样，
就是即使在一起十几年了，却仍然被要求婚龄过短，但异性婚姻并不太用这个限制或这个理由来驳回他们的申请，然后也会把交往的情况列入考虑和餐桌的情况在内。那第三个部分就是，同性伴侣其实还会常常被问到说，他们的婚姻状况是不是，或是他们的性向状况是不是有对家庭整个家族做出柜的认知和出柜的告知，这也会被影响到来判定是不是能够适合收养这个孩子。但是在异性婚姻虽然会在异性婚姻虽然会有把重婚的状况重组家庭的状况来将这项列入考虑，但是这个并不会直接影响到这对夫妻是否适合收养这个小孩。所以我们觉得这些在现实面上同性婚姻与异性婚姻的差别的情况应该要被消弭掉，才会是比较有保障的行为存在。那所以针对这个部分，我们会看得到说，在针对同性婚姻的收养的小孩，如果他们遇到比较好的法务事务官，他们会去偏向的做法会是请社工或是諮商人员来协助处理当事人的家庭以及原生家庭出柜这等等的相关的议题。但是这就变成是可遇不可求，运气好就会遇到这样子的处理官，这样的家事官，但是运气不好的可能就直接驳回了 不同意他们这样子的申请。但我觉得这就是需要在更多进行教育的部分。我们会看到说，我们在法官学院的年度研究计划里面，其实有针对一些相关人权的议题，有把它纳入进去来做更加的精进和平权的状况。但是我们会很希望说，在司法的教育训练中，尤其是司法官的培训当中，我们应该也要同步的跟上我们的法律，让同志家庭的理解能够被更多的司法官所认同。所以我们这边很希望说，可以有机会能够建议或是要求，在这边在六个月内能不能规划而且落实司法家事司法人员在职的培训，让他们对同性婚姻以及性别平权的观念能够跟得与时俱进，然后跟得上我们法律的脚步。然后第二个部分就是，我们希望在这样的培训的过程中，也能够纳入这些同志家庭的经验或是相关民间团体的建议，让这些法官们、法律人员、司法人员们能够更了解实际上的状况。以上是我们针对法官、司法人员培训的部分的建议和要求，谢谢。秘书长可以回应一下对于王委员。可以针对这两项要求，我们做承诺了，可以让我们少家厅的厅长谢厅长来说明一下。是谢谢委员垂询这个问题哈。那我要跟各位报告一下哈，的确那个继亲收养的部分呢，只有一个案件哈，目前我们所要了解的是，法院端有要求要亲子鉴定，但是呢，大部分的案件呢，目前我们手上的资料其实都是准许的，好，都是准许的。那而且刚刚委员提到的这个部分呢，为什么法院会希望能够要求亲子鉴定？那我们认为说，这个部分是涉及法官他在认定事实、司法事务官啊，他在证据取舍上面的一些事项。好，所以在个案上面呢，我们可能在这里不适合去做任何的一个就是评断。那不过呢，在教育训练这部分，我们其实一直都有强化这个部分，包括说我们研习的方式呢，我们大家都会用一些电影观摩，或者是请一些讲者哈，甚至于说世纪咖啡馆的这样一个座谈的方式，而且会邀请社工、心理这些相关的民间团体的一起来参与我们这样的一个研习。那这个部分我们也希望就是像刚委员说的，我们希望可以从教育训练的这个方向，大家能够去提醒，就是对于这样的一个继亲收养，尤其在四至七十八号事情法之后，那我们能够平等的去看待每一个，然后维护未成年子女的利益。以上，谢谢。那个婚龄过短部分其实案例还蛮多起的，就针对这些被驳回的情况，但是因为我们其实是五二四之后才可以登记婚姻嘛。对，但是我现在手上的资料好像并没有驳回的，只有一件呢。对，你说继亲收养的也只有一件吗？是是是，驳回的只有一件。好，那这部分我会再整理相关的数据，再提醒。对，大部分都是准许的。提醒了，谢谢，谢谢，谢谢。我们是不是会后拜托司法院把相关的数据给王委员办公室，好不好 ？OK， 好。谢谢王委员。接下来我们请廖婉如委员，廖婉如委员不在，我们请庄敬诚委员，庄敬诚委员不在，我们请鲁明哲委员，鲁明哲委员不在，我们请蔡逸宇委员。好，谢谢主席。那我请教秘书长哈，那秘书长，我刚听到我们总召，讲到这个
我们即将努力要来拼过的国民法官制。那总召刚问说的这个双轨制现在还可不可行呢？有没有个明确的方向？跟委员报告，那完全是没有的事。没有的事，也就是说，嘿，那个世界上不曾有过这样的东西。那么当时只是啊，那个民团，是跟我们试着在规划说，可不可能有这样的一个内双轨。嗯。但是谈到后来，并没有把它架构成功，因为到后来的部分呢、啊，到评议的最后是没有办法解决的。就是说，好，没关系，院长，我懂你的意思。那我只能预知说，这样的话可能在推动法案的时候会有不少的外部压力，所以你们必须更强化你们的论述。为什么我们国民法官制就是采偏向日本的参审啊、的一个参审，而不是走向陪审，就是你们说我们一个极端到一个另一个极端。那依我看呐、啊，哈啊，这样的国民法官就是保姆制啊，最近最流行的啦，哈，就是法官要当保姆，所以会很辛苦。啊，法官当保姆呢，也要做好保姆的角色，哦，不能管到太多了，这样，哦啊，不管怎样，你们推动这个法案，这是真正会让人民有感的司改，因为真的让人民去参与了整个审判的过程。哦，那我在上礼拜我看到说，哦，你们又要限缩，变成十年以上的重罪。基本上十年以上的罪就很少了啦。那为什么你们要做这样的决定？原本的七年以上，你们认为这个范围还是太大吗？跟委员报告，确实是这样的。那么本来啊，七年以上这样限定这样的条件，加第二款的情形啊，我们从102年到106年这样平均的数字是大概是1200件。那这个部分，那个我们对我们造成很大的负担，冲击会很大的。那我们如果现在把它这个刑度往上提到十年以上的话，这样大概一年从102到106平均大概是600件。那600件我们光讲台北地院就好了。106年的时候符合这两个条件的案件有39件。我现在是跟你们提出一些建议啦，齁。但你用件数来说，哦，未来司法院的负担，你用这样的一个考量，当然以数字上是对的，可是以如果我们真的要达到所谓的司法改革，然后让人民有感，你们有些瞩目案件纵使它并不符合十年以上，但是你们没办法去框架，在某些条件之下仍然让他进入所谓国民法官，让人民来参与审判。好，我指的是类似怎样的瞩目案件，这个你们可以再去思考。那你们不要只是一味的就是说，哦，我要挡就尽量去挡，然后挡十年以上。基本上很多十年以上的重罪，比如像杀人，比如像吸毒，好，这个当然有它的一个社会的一个注意的一个程度，可是有些案件并也不是重罪，但是社会还是希望会有不同的审理方式，所以我是觉得你们可以去思考。好，因为我干嘛国民法官制，它最大的精神是给台湾的人民透过参与审判的过程中得到最好的法学教育。所以你看，你现在出发点呢，吼，我是觉得你们可以更尝试的说，既然要走，啊，我们就走就比较大步嘞，然后让大家真正，吼，可以去注意到，哎，我们的台湾司法有在改变了，好不好？好，反正因为我们是未来还会在审法案，啊，我是提出我一个建议。然后第二个就是说，我对于吼这个，我们院长啦，吼，在针对这个陈思梦，因为这个监委，然后他当然说他想要去调查的这一些相于法院的人，然后法院是对于这件事情感觉司法院就是对这件事情有经书啦，没送啦，你监察院想到要动到我的审判核心，我的审理核心。但是我想要打司法院，我们秘书长这边讲，到底监察权跟司法权的关系是怎样？
秘书长可以，你可以稍微论一下，说你心中的监察权，等因的手要开始来存李白书和伊的时阵，司法权的时候，你们是怎么看待这件事的？我甲有关报告哈，就是讲监察权，对审判权，伊的这个监督，主要就是讲，宪法规定，伊会当弹劾。那么弹劾啊，有一个附随的权利，就是调查。简单讲，调查权行使的目的是为了要弹劾。嗯，那么我们在法官法四十九条第二项，它就规定，适用法律的见解，不得据为法官惩戒之事由啊，不得惩戒就不得弹劾，不得弹劾就不得调查。我们的立场就是这样。那么，另外一个就是，监察权跟审判权之间的关系啊，在曾经在我们三二五号的解释啊，划定过范围，也就是说，三二五号明白的讲，司法机关审理案件所表示之法律见解，以及诉讼案件在裁判确定前就侦查审判所为的处置跟他的卷证等，都是宪法保障国家机关独立行使职权之范围，监察院对之行使调查权本就受有限制。嗯，对，所以是司法院的这个立场就是这样嘛，哈。对，那我想跟王院，我想秘书长讲哈，事实上监察权跟立法权呐，哈，嘛跟司法权呐，他们一定有一定的矛盾，因为监察权是本于调查嘛。啊，为什么他会启动调查？就是因为有人陈情。啊，有人陈情，为什么会有陈情？就是有冤狱，有冤案。啊，我现在讲的就是讲，比如说在徐志强案。在1996年的时候，那徐志强是因为同案被告的自白，然后被判死刑确定，然后当时是没有其他的一个补强证据。那这件事，监察委员也四次的函请检察总长提起非常上诉，那检察总长也因为这样四次的非常上诉啊，做派谁都被法院驳回，拢好法院判请登去。但我要讲的就是说，如果法院连对于监察权他们调查的结果认为说这件事有冤案，啊，然后伊嘛去拜托检察总长，啊，已经拢提起非常上诉了，结果法院都很轻率的都把他驳回，已经有行政权的代表行政权的检察总长，代表监察权的监委，他们都提出了所谓的一个纠正。啊，结果司法院还是不理，所以难道司法院就这样熊抓吗？都不理啊！所以后来当然经过好多次的努力，到了大法官解释后，才有所谓582解释，然后才将这个被告的自白不能做有这个唯一的有唯一证据这件事，把它确定下来。啊，为这个故事来讲，哎，我要讲在前阶段。当丁明的陈情的时阵，我已经好不容易拼到讲监察院也认定我的说法，讲你袂使用这个证据就要把我论罪，监委也认同了，那检察总长也提起非常上诉了，结果我全部卡死在法院这关。秘书长，如果今天你是协助这个人陈情的，你觉得这个情何以堪？啊，委员，你讲到迄个个案哦，个案我们要尊重审判独立啦，迄关。我今阿婆你就听我讲，听我讲，我听你讲，对吧？你在个案你方面评论，唔得我要讲哦，我讲哦，恁俗话改听啊。我感觉这件代志就是无理啊。现在有很多人民的陈情呢，他们都已经监委都已经提出了说，哦，审理的过程有瑕疵，那因为这个瑕疵，他也希望司法院这边要做了一个改进。好，哦，那除了他提出纠正，哦，因为纠正案哦，干部也纠正案，喊完底花一碗积损，底下积损差不多意思啦，拢那放屁的啦，拢无啥物作用。啊，唔得你买晒好好啊，打赢快点讲，因这是冤案。好，哦，既然有冤案，那法官不可以说哦，不行啊，说又要开启什么非常上诉，又要再来一次，哦，然后就把人民的。我去申请救济的管道，把它堵住。以我的见解啦，只要有监委提出纠正案，然后检察总长又据此提出非常上诉，您计件买一届，好难的
再审理一次的机会，至少嘛爱一届。你袂使连一届都唔予人，啊，予人都去拼大法官解释，啊，最后他罪案最后当然是大法官解释，然后让他有一些救济的机会。但很多其他很多人是没有的呢，完全没有呢。啊，司法院为什么是这样牢不可破吗？你们的所有的新政，你们所有的法学的，您对于法律的见解都不能被挑战吗？我觉得法官有时候真的要放下自己的坚持，啊，爱情要去想，想到这人民的这艰苦，啊，因想到真正爱都去寻求，哈，从监委的陈情，然后请他去寻求很多管道的救济。我觉得司法院在这一点，我真正看不上也对啦，好不好？秘书长，你们可以内部去检讨，到底我们在面对非常上诉跟面对再审的时候，成功率这么的低，然后他们已经寻求到其他救济管道，已经来补强他们的一个论述的时候，你们还是打枪他们，这不合理，好不好？秘书长，你可以讲了。我们时间到了，感谢委员的指导了哈。我们再拜托秘书长用书面回复，好吧？好，好，谢谢蔡委员。接下来我们请邱显智邱委员。好，好，好，主席哈，秘书长，今天看到就是说司法院提出了这个立法计划里面有刑事补偿法，那我们当然是要给予肯定，但是我想要请教秘书长，过去你都在职业法官嘛，那你职业法官大概多久啊？差不多多久？三十通，三十通你嘛，啊，大部分都是刑庭哦。是啊，你敢捌审过吼刑事补偿的案件几件？这个，我记忆力没有这么好，记忆力没这么好了。哎，好，那所以你知道说刑事补偿啊，哈，这类制度事实上在台湾来讲是非常非常困难走到这一步嘛，哈，因为台湾其实每年可以定验案件之后，哈，认为有罪，然后这个可以再审之后还不一定判无罪了，哈，但是这样的案件大概就差不多只有十件嘛，再信的案件。题目就简单了呀，司法院上面都有统计啊。再审案件每年在台湾差不多才十件，对不对？你不知道哦。好，没关系的。可以让我们刑事厅查。好，没关系。那我现在跟你讲的是说，你知道郑信哲案吗？好，你知嘛？这个院长都有帮忙的。哎，好，那就是说他被冤案了5231天呐，哈，冤判死刑之后走出这个台中看守所嘛，哈。但是你可以看，我现在要问你的问题就是说，依照这个刑事补偿法34条规定，哈，以及你2018年的8月30号，哈，准予补偿了，哈，到2020年8月30号，哈，这个像这个该管有故意或重大过失的公务员追偿的这个时效就已经完成了。好，那请问哈，就是说在做这个补偿之后哈，司法院有没有根据这个34条的规定哈，去对这个有过失的故意或过失的公务员追偿？零件。好，还是有。好，我那个刑事庭。不然你事后再给我啦哈，事后再给我到底几件？好，那我要问的是说，那像这样的案件呐，在台中高分院这个判决无罪的判决书里面就已经说了，当初是因为丰原分局对他刑求，好，所以导致这样的冤错案嘛。那是不是应该要在这个时效之内，向这个有故意或重大过失的公务员来求偿？依照刑事补偿法34条，还是都不免，还是都不用求偿？当然要，应该要嘛。好，那是不是可以严厉说来这个追偿的部分？欸，你这做明确呀，啊，好，那我们先好，这个我不知道这个困难在哪里啦，好，其实我要讲的就是讲，您拢无去做这个代志嘛，好，补偿了刑事补偿之后，那都没有去追偿，那到底说这个有故又过失，讲刑求的人嘛无代志，那时效都已经要到了哈，那我要讲的就是说，
这个刑事补偿的这个你的制度的设计啦，哈，都要六公嘛，哈，都一共在刑事法院，哈，那其实你是按照天数来算，那我在这边有一个建议，就是说再审，哈，再信料，然后当比如说你在台中高分院申请再审，再审之后好不容易判无罪了，对不对？哈，刑事补偿的程序，它又是另外一个，不是民事庭哦，是刑事庭的法院在申请在受理。好，所以造成什么样的结果？那个我根本不能不查这个案件嘛，一个判了死刑，冤判死刑，然后白关了14年，好，然后再包括现在的院长的努力之下，然后好不容易获得平反的一个案件，好，然后他的程序这么冗长之下，你又让一个新的人来做这个刑事补偿，他当然不知道嘛。所以我们的建议就是说，是不是严厉说再审跟补偿，其实你再审你死刑了，让判无罪了，本地国家就是要主动去给人赔偿啊嘛，对不对？谁能够忍受说我是一个无辜的人，对吧？秘书长，你在云林地院当这么久的法官，你非常清楚老百姓的痛苦啊。一个被冤枉的人，哪怕是关一天都很痛苦了，结果冤判死刑。所以为什么苏建和案到最后，哈、哦？庄连勋、刘炳南、苏建和只给人家一天1200块呢，判死刑、冤判死刑，给人家1200块，完全没办法接受嘛。好、哦，那再来就是说，你这个基数啦，当然这个六条之一，哈、哦，我们非常肯定，就是讲对于未受人身自由的受害人，也会因此有受害嘛。好、哦，最典型的例子，秘书长，你知道现在这种案件最典型的例子是哪一位？就陈龙启啊。好、哦，那陈龙启判4年，你看一下第五款，好、哦，细腻来，好、哦，冤判4年，但是他是冤枉了，所以他去就是逃亡嘛，好、哦，然后逃到小琉球，然后那个差点要自杀，然后还得到恐慌症，那当然每一天都很痛苦。结果按照你这个标准，一个基数是2万块，2万块，好、哦，按照他第五款的话，他才可以赔16万到36万，你要不要外属嘛？好、哦。所以六条之一非常好，但是不应该是这样子。好、哦，验证结果之后，你是又再度让他受到伤害，然后再来就是说未受人身自由的部分，哈、哦，或者是说已受人身自由死刑不管啦，就是说美国堪萨斯州已经哈、哦、很多的案例，其实在地广马屋啊，美国各州都有，就是要给他一个无辜证明书，哈、哦，无辜证明书的说他是一个无辜的人嘛，他除了人身自由受到拘束，除了宣判死刑差点被执行掉的恐惧，他还有希望国家能够告诉他说国家错了、哦、他是无辜的，那很多的这个机制都有这样来做、哦、那第七条删除当然我们觉得说非常好、哦、因为这个第七条就是分可规则不可规则，但是你不能得理，对，你看你的第七条删除之后，第八条里面又借时机还魂了，还是一样可规则不可规则。好、哦，那我觉得这真的是一个非常残忍的一件事情啦。好、哦，你竟然已经把国家冤判死刑啊，或者是说冤判这个各类的徒刑不管，好、哦，咱是专业人士呢，我们是读法律的人，我们是专业人士，好、哦，那即便这老百姓他有可规则的事由又怎么样呢？我们做错事情，我们就是要告诉大家，告诉这个国家的人民说，对不起，我错了，好、哦。很多国家的机制都是这样子的，在郑俊哲这个冤判判无罪的时候啊，哈，我旁边的这个他的亲友啊，哈，法官宣判无罪之后，旁边人问我一句话，他说：“邱律师，为什么法官没有对郑俊哲道歉？为什么？因为我们的国家是不会这样做的。那咱嘛不要求安呢？”好、哦，因为也不是当初的那个法官判的嘛，好、哦，也不是判无罪的人判的，那也有很多的法官像秘书长一样非常优秀、非常认真的法官呐、啊。但所以这个要求很多的机制就是说，至少要给一个无辜证明书啦。好、哦，我干嘛你也当扣入这点？好、哦，那另外一个就是说，很多的团体 NGO 平原协会也讲，哈、哦，就是说你要建立一个刑事误判原因的调查。就像早上我在交通部，在交通委员会，这个运安会也是一样啊。这飞机失事、掐病理、飞掐病理、普悠玛，都是要有一个调查，说到底是哪里发生嘛？好、哦，那你可以说郑俊哲案可能是因为丰原分局的刑求，对不对？那陈龙奇案可能是因为 DNA 验错，
哈、哦，苏炳坤案可能是因为他的共犯对他不死的这个所谓的共犯的自白，好、哦，那现在他的共犯也被判无罪，证明他的共犯也是冤枉的嘛，所以应该是爱五节的本土的哈、哦、刑事误判的原因，然后出版进行这样的研究，哈、哦，过来的工这者，这个其实司法院长也知道非常清楚，报吧哈，邱委员不好意思，哦不好意思，好，再讲三十秒就好了，好最后一个哈、哦，不好意思，就是说。不会说一个人被你冤判死刑抓去关了5231天，对不对？你给他一天多少钱就结束了？不是这样子，复归社会的机制怎么办？好、哦，米来边那办？那所以相关的规定应该是说，司法院哈、哦、可以会同行政院来做一个决定。好、哦，这在很多国家的机制，我相信你把这清楚，让我这些机制嘛。但起码就是讲一个无辜的人，然后他被判有罪，然后经过国不应该被国家追诉刑法的人，结果他被追诉刑法了，出来之后，哇，14年后啊，那怎么办？对不对？你我在34岁到48岁哈、哦、这段期间，那你当去进进，那你去做那些代级，哈、哦，发挥你的专业的长才。好，你在云林地院服务，帮助很多人，但是这些被冤枉的人，他怎么办？所以我觉得这个机制不是说只有用天数，然后用这个钱。当然，就是说今天司法院愿意提出这个版本，当然是要给予肯定啦，特别是六条之一。但是六条之一问题就是你那个基数是非常少的。好，那再来就是无辜证明书，以及像这种复归机制。好，我希望就是说，秘书长今天回去之后，大家能够再研议，能不能有一个更周全的办法？因为本来这件事情就应该是要由国家来负责任的。好，好，邱委员，谢谢您。那个，我们还会再排案，所以你还是会有机会针对这个法案啊，来跟司法院咨询。好，主席可以让我讲半分钟吗？好，针对那个委员哈，前一个问题，我们说明一下，每一个刑事补偿的案件确定以后，我们都会有审核是不是要求偿的这一个机制，我们一定会启动。那么2年的时效期间呢，是从法院知悉有求偿权的时候起算。这是我们要补充报告的，谢谢。之后你会给我，就是说你们到目前为止求偿的这个案件的这个。列表跟这个报告嘛，好、哦，好，我们拜托司法院提供，好不好？那这关于这个法案，将来我们还是会排案，我想邱委员还有本院委员很多人都会关心，好，再拜托，谢谢。好，现在所有发言的委员都已经发言完毕，询答结束。委员咨询的时候要求提供的相关的资料或以书面答复的，请相关机关尽速送交个别委员啊以及本会。委员若有提出书面咨询的话，就列入记录，刊登公报，并请相关机关以书面答复。本次会议到此结束，现在散会，谢谢大家。